群的证明运动，包括独鲁古证明运动，后来的赛德克的证明运动，但至于说这个证明运动后来从整个达亚尔脱离出去是好是坏，不晓得，不晓得，那么从这里开始谈起，很多人就会觉得说达亚尔泰雅学这个事情，难道真的早在1994年就已经开始有在动了吗？在我来看，更早。1952年，白色恐怖底下有一个叫蓬莱民族自救同盟案，在这个案里头，它有几条很重要的他们想要做的事情。其中第一条就是说，因为那个时候的几个案主大概以达亚为主，然后还有3个是塞夏族，3个塞夏族，有一个女性是周族，阿里山周族。当时的第一条，他就说我们要有自己的文字，也就是第一个会想到把我们的语言文字化，在1992年，好，那这些年轻的前辈，现在已经大部分都已经过世了包括那个林昭明妈妈，也是这个案里头的人，难道这些当时的年轻人会想到这个要把我们自己的语言文字化？然后他们强调的是说，我们要自觉，第一个自觉，第二个要自治，第三个要自救。他们已经看到我们达亚尔的命运，看到台湾原住民的命运其实在国家的底下已经被压迫了，所以他们才会提出说我们要自觉，我们要自治，然后我们要自救。结果后来被警政单位通通抓起来，然后把他们当作是匪谍，那1952年是这个事情。那1952年之前，我说其实我们早就在做泰雅学了。怎么说呢？从1898年乌来新店发电厂，乌来的族人下去突击，不让那个日本的那个爱永线能够通电，从那个地方开始，一直到1915年太鲁阁之役打完了，将近18年的时间，我们泰雅族泛泰雅族了超过250个部落在这个17年间都跟日本的军警打过仗。为什么要跟他们打过仗呢？很简单，我要保护我自己的生存领域，我要保护自己生存领域我不要把我的文化语言交给你们管。所以我说，我们早就在那个时候，我们就已经在做今天我们泰雅学要做的事情。好，从这里开始呢，我其实就必须要好好去理解，泰雅学在我来看，它有个最核心的2个东西，一个叫做灵，灵其实就是我们讲的五度五度如果我们能够让我们的孩子完全理解达亚的五度这件事情，他的内心就会成为达亚这个是属灵的部分。可是这个属灵的部分落实到我们最现实的人生的时候，我认为最现实的就是土地，从刚才的纪录片我们都可以看得到，原住民运动
里头有一个最根本的争取权利，就是土地的权利。土地权利。如果我们的泰雅学，我们教导我们的孩子学到我们所谓的泰雅学，然后这些孩子通通到外面去，这些孩子通通到外面去，他可以在外面生根立业，成为博士，成为什么啊？可是，请问我们要这样的泰雅学吗？如果我们把我们达雅的舞动这件事情灌输在我们孩子的身上，我们带领他理解我们在土地上所发生的事情，让他根据发生的事情，他可以在这个土地上好好生活，他就懂得要去保卫自己的土地。所以我认为土地就是我们在最现实里头泰雅学一定要去面对，而且要去处理的。更何况我们在阿东牧师那个时候的还我土地运动，已经看到了我们原住民原有的保留地都已经流失那么多了。从那一年一直到今天，我们有把更多的土地拿回来吗？还是我们的土地在各种名目上被拿走了？比如说度假村，比如说那个露营区，比如说你国家要做一个实验林的这个研究等等，比如说这个国家要把这个地方划为叫做国家公园等等，我们真正的传统林到底还剩下多少？也就是我们生存的林还剩下多少？所以我认为属林跟土地是我们泰雅学的核心。好，我先讲到这边，因为我觉得有可以补充的部分。好的。我觉得这个方式的进行，就是我们可以就是有大家的那个想法里面。刚才接着就是 Wallace 的说法，其实我们比较在意的是民族生存的未来。所以泰雅学这个东西，我不知道那个学的内容会是什么，但是我们在部落里头，我们比较担忧的是我们的未来。所以民族的未来学，各位可以在待会的讨论里面，我们会思考，我们20年以后我们会是什么环境，我们50年以后会是什么环境，那我们需要什么样的力量，我们需要什么样的年轻人来跟我们一起去解决这个问题，或是倡议这个问题，或者是怎么样集合大家的力量，这是我们要讨论的。所以到底是学术的这样子的学问呢，还是真正我们面对未来要发展出来的力量呢？这个是很重要的问题因为我们已经住在国家公园的边缘。在过去的2年，我在南太平洋做一些研究，最主要的研究是研究什么呢？鲁古斯卡哈就是我们的贝珠，就是这样子的贝珠的这样的制度，到底在南太平洋有没有？因为很多人或者是很多的文献说，台湾是3月的贝珠，所以我们一直认为我们从以前，就像刚才看到的千里，我们以前就是从比斯干出发的，俨然我们就是一个3居的民族。可是我们有好多的物质，它是指向海洋。那我常常会有一个艺术家的天马行空的想法，就是各位知道那个七家湾溪住着樱花公五龟，可是他可能现在觉得它是一个苏巴赖哦，古列巴赖哦，以为它是苦花林，因为它已经几千年没有回到过海洋，所以呢，大家都认为可能吧，他自己也觉得自己可能是一只苦花鱼，所以在这么长的时间里头，我们
在没有文字记载之前，我们的历史也是必须要拿回来。但是最重要的是，到底我们的生存空间，这个国家给了我们什么样的可能性？如果不可能，或者是有什么问题，一定就是像刚才 Wallace 说的，温水煮的青蛙，我们一只一只的就煮熟。所以我在想，可能今天的这个题目，并不一定是泰雅学，而是我们真正需要什么。刚才接着 Wallace 的说法，就是我们想要有一个党亚的民族大学，要学什么？学我们怎么回来我们的土地。台湾没有任何一个大学在教导我们孩子怎么回来，他只有一个一个的把我们的孩子打出去，却没有方法让孩子回来。但是现在有越来越多的孩子，年轻孩子问我，尤妈，我们怎么跟随你的脚步回去？所以我在想，部落到底需要什么？他的现在需要什么？他的未来需要什么？就是我们泰雅学的方向啊。所以我先抛出这样的议题，然后接续 Wallace 的说法，然后可能老师可以服务一下。对，我觉得两位讲得非常好，所以我来服务一下，我来负责帮忙递麦克风的角色。就是说，刚才那个Wallace老师提到一个就是5度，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和弦。那个有妈提到说，我们泰雅学就是要去累积那个我们希望传给我们下一代的东西，让他们具备有去迎接未来的挑战的能力。那各位觉得我们现在遇到的挑战是什么？这个是最重要的。那我是不是就负责来递麦克风，看看哪一位愿意先来来做一下回应，或者是也抛出一些你的想法。我们等一下再请两位老师来做一下讨论，好不好？有没有人要发言来？Ubas。对不起啊，彼此的年同学还记得？我说年纪大了，那个声音那个亮度就不够了。可是那个有风还在哈，就像刚才我们两位台上的老师所讲，也还是有风啊，有风过来那个。我这边有几个可能要问一下哈，因为我们所看的，不管是报道或者说文献也好，影片也好，好像都会提到。那个我们方言圈里面的古代歌，我是想请问一下，是古代如早的哪乱的？因为有些我们的那个族言传说啊，有嘎分一比是干和乱。那我们北势圈那边有大富圈那边那个八卦说那有八卦的族言传说，有比是不干的族言传说，看等一下能不能简单的讲一下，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可能要讲，因为我们的主持人欧密牧师啊，他提到说这个太阳水摩呢，有那改后那个大雁马乱，我是想说，既然是改后，我们可以拿得出来什么东西好像，因为在座的每一位都是在这个领域方面都是佼佼者乱。所以我才提出来这一个。我在有妈那边我看过，偶尔有瞄到他写的有一个，他以五度为核心中心的，然后他延伸出往四面八方的那个文化，我大概讲一下。五度是他放到中心核心吧，然后他散射出五度的。一个是记忆的文化，所以不管是我们去打猎出发以前一定会献祭你不献祭的话也是打人。然后第二个是我们泰雅族非常重要的那个除草的文化。刚才我的麦里我旁边的爸爸，他说说个什么嘛。所以我就跟他解释讲，还有一个核心价值的论，遵循 NT 还有一个遵循着太阳的这一种原则。比如我们还有个所有那么多的那个里面非常最大，因为那个除草和那个不是100%成功的，
不是你被杀，或者说我杀对方，没有办法全部都会全部平安的回来，有的时候会自己的会留在那个被攻击地方很远，所以我大概可以列出一个是农事记里当然大家都很熟悉了，春夏秋冬每一个呢，不管是你播种也好，通通都有古农事记和那个，而且那个祭典仪式，他们要怎么跟祖灵对话，要怎么跟那个五毒或有对话了，那个都是非常的很谨慎。那么都还马呀那个哪个心里长出来，所以他们都会很谨慎吧。我刚才有提到一个是农事的文化，第二个是出草那没话说，出草的文化大家都知道吧？你看，为什么他们一定要去出草我们可以慢慢的讨论。然后第三个的话，在变成一地，我们大家有一个处理的文化。学的是干那种这个处理的，你看那个时候西方宗教还没有来之前我们还是有知道有那个主理的概念，有那个神理的概念点。比如说那个甲乙双方有一个被欺负的、很委屈的，被那个强势者压制下来之后，他会对天起誓。Sidap during utopia， 这个就很麻烦了。只要向天起誓那个，一定会发生事情。是就是是，非就是非。另外一个刚才我有提到公益的文化，那个不是只有台湾族、卢凯族那一带有公益哈，也有。我们是采取实用性的而已。然后另外一个大家非常的很重要，文明的文化。我举出这个方向是希望大家能够朝几个方向去延伸出去写出未来的太阳学的概念。还有另外一个是服饰的文化，像我们前面的有茂老师所穿的那个服饰不是只有看到那么的很庄严神圣，原来每个图案它的位置那个通通都有很深层的意义。因为有的这个衣服你刚出生的时候有一个是啥布，那还那婴儿你把它扔了，要把我你把它当我们老人死了要回去的釜山因为我们离开这个世界要到祖灵的故乡武汉的，已经是不打这个慢脑来说，所以这个要大家注意一下。然后有一点是后面有关于泰雅族的那个历史战争的文化了，很可惜是因为我们都知道都有曾经发生过战争，可是把我们是打那个某度麻烦。可是到底它是怎么谋动的？你必须要透过实际上发生的战争，实际上发生的事件。比如说，我简单讲好了，那个史达茂事件，我不把它当作事件，事件太小了。史达茂是一个战争，只有单两个部落如何去对抗那个2000多的军团的日本军队和那个。我们身为我们现在的打样的，想办法再把它写出来。好，有关于南茂的战役我只有讲说，我已经写完了他的战役这一本书，然后我的书的名称是有后你看，好让大家连那个平地人也好，我们的原住民才知道，说有人打样，为什么泰雅族不好沟通，不太好沟通嘛？不是不好沟通，是你不了解我们打样那些。然后还有一个是我们打样也有歌谣文化，尽量保存像刚才那个有的是在马拉瓦丹图那个，还有动物诗，还有传承那个，我们尽量保存它。应该不是只有立位书哪一种的歌好，我先讲到这里。好，对不起。非常谢谢范总，非常精彩的一个分享。那我们看看还有没有伙伴或者先进有什么样的想法？我们海带要不要来讲几句话？
还是想一下。好，那你先想一下好了。刚才校长有举手吗？校长请。那个王宇老师跟余光老师哈，我是南投仁爱乡，刚照顾鼻子干旱，开了很远的车，可是，在开车过程到这里，就是我在体会当时我们的祖先们是如何跨越了河川，跨越了那么多的山脉，去分散到各个地方。那现在我们有车辆哦，所以我们更应该要去共襄盛举，尤其是我们打雁的事情所以我是用这样的心情来要一天就要奉献给我的泰雅族民哈。然后在这边，因为我们这是一个论坛我是特别看一个泰雅学，我很好奇泰雅学这个字。常常我们要去解释，我们讲说，有时候我们去看英文我们要去回头看那个希腊文的词根才会真正知道那个它根本的意义是什么。然后我今天看我们的手册里面，对于泰雅学，它有2种说法一个说伊巴干纳达雁，另外一个我们的封面是说巴巴干纳达雁，一个是伊巴干纳达雁。可是我觉得后面那个打雁没问题，可是我觉得泰雅学这个学真的只能用巴巴干、伊巴干吗？我觉得这个可能会比较狭隘一点，有没有更好的词？就好像说我们的那个阿东牧师有讲说，我们的知识，比大海刚互换成了谷仓来，所以我们的泰雅学是不是有更好的一个词根来去定义这个泰雅学？这样我们才不会偏颇或者它太狭隘。那对于刚才我们余花老师讲说，我们一直号称自己是我们山林的子民可是他的研究里面有看到我们的被出又指向海洋，这是一个很值得探究的问题。所以我们就思考说，那我们有很多是我们是模糊我们是口才的一个民族，我们透过口才知道我们有生之年所知道的历史。可是更早之前呢，我们有没有很多的断层没有接起来？这个也是值得去探究的。可是当我们去看那个断层的时候，我们可能又要去解构自己已经知道的事情。有时候解构自己会很残酷我还是没帮我们什么去帮我们几家有啦，我们济南路啦，所以这个也是我们会很恐惧的事情所以可是我觉得是值得探究。那这样呢，刚刚我们的瓦力老师他提到一个很触动我的想法，就是说我们是一个属灵的。不是我们现在的属灵，我不是指现在的信仰我们以前我们就有那个无度的信仰，刚才那个宇笨老师也讲过，除了我们真正的找到我们那个无度概念那个就是我们的哲学思维嘛。我们就说，我要无度，什么的无度那觉悟的啦，我们一定是依靠我们的灵，可是那个主灵是更高位的灵，是那个不是指向一个个别的偶像的崇拜所以我觉得应该先找到属灵的感觉，然后找到我们自己打雁那个哲学思维我们才能够发展的时候不是只会局限在教育或是工业，其实我们有很多的知识所以我刚刚我们的语坛人的一些发言让我有一些感动。戴口罩会有点沉重。谢谢，也是非常精彩。我们就收集3个问题跟回应，再请2位老师一并的回答，好不好？我们再收集1位，有没有？来这边请。达雅老师，还有王丽斯老师，还有于芳老师，大家好我叫嘎伊马赖，我来自新竹县，跟老师讲是尖石乡。但是我因为父母亲工作的关系，所以我从国小的时候都旅居在台北。那么刚刚于芳老师讲说看我们未来要怎么样。那我现在有3个小孩，我们都住在新北市。那最大的问题就是说，我们如何让住在都会区的小朋友，甚至已经跟部落脱轨的族人们，如何能够回到部落？如何能够回到家乡，让他们知道他们的根在哪里？如何能够在都会区里面建构一个很清楚知道他自己是打雁的一个方式？我觉得刚刚华丽斯老师给我们一个解套我听得很感动，就是让用5度让他们知道自己还是打雁。但是遇到最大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要回到土地，在从现在的政府的体制之下，让土地面积不会变，但人口会增加。从集体权到解构变成个人权，我们回不去，我们没有核验，我们没有拿善，
我们怎么回去？这是我觉得一个很大的问题。那我这样想一想，有没有一个机会，开阔一点，可不可以像像加拿大一样，魁北克，他们都是法裔的，17、18世纪的时候从法国迁到加拿大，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契机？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方式，让真的打雁的人不是只有在，当然土地是很重要，可是我们回不去，有没有机会在都会区里面建构一个属于自己五度打雁的一个拉地，或者是说，在都会区里面再建构一个新的一个文化？谢谢。非常谢谢嘎一哈，所以我们现在有3位的分享，我们请2位老师来做一下回应，然后等一下我们再来一轮，请大家来继续来做一些交流。哪一位老师？我可以先回答那个最后面那个第3个问题。打定了。那个我们现在土地权呢，我们一直在争取说。我们私庆把它拿回来。刚才高毅也特别提到了，我们现在土地权现在已经变成个人所有，所以也让我们在外面的族人，如果他想回去，没有这个条件，所以这个其实是我们政治设计的问题。比如说那个关大伟老师他就在做土地政策这种东西。我们在面对我们这个民族自治的时候，甚至于我们现在就要开始去规划了。我们的土地政策，我们要结合我们的传统的那个土地的所有权的概念，这是集体权。我们要让政府释出集体权。然后，比如说每一个部落或是一条流域的，它可能就会有共有的这个土地。我们这个共有土地，只要它可以知道它是从哪一个部落出去的，我们的未来的民主政治的这个单位，比如说民主议会，我们就可以设计让这个共有土地是可以让我们在外面想要回来的族人回到这些土地。现实的状况还没有办法做到，我只是提供这样的一个概念，因为我们从来没有去想到这个东西，我们从来没有去想到那些流离失所在外面的，或者是在外面他想要回来的人，我们没有给他提供一个共有的土地，可以让他们回到自己的族群。我觉得未来的我们的民主的政治政治单位，不管可能叫做民主议会，可能叫做民主自治议会，还是什么东西，我们都必须要把这个纳入考量。否则的话，语言的部分，目前在新北或者是台北市，或者在很多都市，大概就是用语言潮的方式，让这个都市原住民的族人能够学到语言，但是真正重要那个文化的根是无法触摸到的。刚刚提到这个东西很好。那其实如果我们现在我们各个社区部落里头，现在有很多社区发展协会，还有那个叫做头目会议上，部落会议我们就要把这个观念慢慢的丢给我们的这个部落会议跟我们的社区发展协会我们有没有可能慢慢的让我们的掌管土地的这个单位释出这样的可以回来的这样的一块土地？不要以为说不可能，不可能是我们从来没有想过，不可能是我们从来就不愿意这样去做。这是我第一个回应那第二个回应，其实就是刚刚讲到那个出草那一般来讲我出草了或者是猎手那我就不太喜欢用这样的一个名词其实在
按照我们达要的那个做法的话，我们说雅论啊、鲁仲啊，我们到外面去拿灵魂。我们到外面去拿灵魂。那我们会去做这件事情。你可能是因为有天灾，可能是因为旱灾，可能因为有无法解决的争端。这个时候我们无法判准的时候，我们说我们要去拿外面的灵魂，让自己的无度更强大，让自己的无度可以让我的这个阿浪可以更健全。所以对我们来讲，我觉得出草或者是猎手，它都已经是一个汉人的说法，而且他们一讲到出草文化，出草或者是出草文化，他说你们就是个砍人头。我们当然不是只有砍人头，我们还要把你的心拿回来，对不对？我们重点是要把你的心拿回来，把你的灵带回来，我们好好的去养育它，所以它已经是一个宗教跟属灵的一个行为了好，所以从这个角度去看，我们说猎人狩猎，在我们大家来讲你少数人的2个、3个狩猎行为，这个是你在家族里头的亲朋好友。我们的传统其实就是我们在秋天的时候，我们就会去那样的喜怒我们是要去采猎，那个不是狩猎狩猎或者是猎人这个词汇都是西方的概念，所以在我们来没有一个打猎的人，这个去采猎的人会被称为是你是最伟大的猎人，没有嘛？为什么？因为这个是大家一起去做的，所以不会有你是最棒的猎人。我们当然有猎人这个该点的，我们来吧。你很难，因为我们没有这种职业嘛，包括我们会讲说哪有什么我们 W 去采这个 W 这个蔬菜，所以我们是采集的民族，我们是采猎的民族，好，那至于说那个巴布亚跟那个平时不干这件事情各位有没有刚刚注意看到刚才我们族群的分散的时候，汶水群我们那个北势群没有看到，小便为什么没有？可是早期的日据时期的人类学家说你们都是马路那个巴布亚，你们从那边过来的那事实上，我觉得汶水群跟北势群还要更复杂，好，我们现在在通车的时候，高速公路会经过那个什么，那个地形很糟糕的那个地方，火焰山。火焰山以前在清代那个平台，就是义隆汽车的那个厂房，那一整个平台。那个地方以前叫做奔山发社，平埔族的。然后在清代的那个史料里头，奔山发社有文面，有普达善，好，我自己在30年前做了口述，我的那个老人家就说，我们以前曾经在后里在过去就是铁砧山，铁砧山的对面就是奔山发社，而且光是从我的部落那个美户那个地方，沿着大安溪一直到出海口，请问几公里而已？5公里而已，这么短，所以。那个地方除了
我们有来自那个比斯普干的，我们也有来自那个巴布亚的，但我认为我们都还有跟客家还有那个平埔族都有关系，都有关系。那当然我们会讲到说高木巴布亚，那巴瓦那边它有一个传说，我们最早的人进到那个地方去的时候，从大霸尖山的支流分散出去，到各个流域，然后到每一年的秋天，隔年的秋天，一个老人家就必须要带一个年轻人，必须要带一个年轻人到大霸尖山的底下，那个叫沙利路多。当然到那里的时候，第一个先到的就必须要把武力弄起来，要把火弄起来。你火弄起来，烟上去了，其他流域的人就要看到啊，原来已经有人先到了，所以就过来。第二个人过来了，就开始谋划。但是刚才讲到的那个，我们的谋划其实是对话，其实是说故事，就是也就是那个妈妈黑带一直在早期收录到的那该是以后这个东西，就在念这个东西，就会讲我这条流域是谁带来的，然后我们这一年发生的事情是什么？如果懂得这个东西，我就知道说 ，yes， 你真的是从巴巴瓦拉那边下来的。这个是我的理解了。那我不晓得，我在谈这个巴瓦瓦这件事情，可能还有更多的那个长辈也都知道，还有很多的故事在巴瓦瓦这个地方，所以我一直认为，我们达亚如果没有故事，我们就完蛋了。没有故事，我们只能够听别人的故事。我们不把我们的故事流传下来，我们就只能够用别人的故事。这个时候，你到底还是不是达亚，我就不晓得。谢谢王律师。刚才的3个问题呢，我可以就是整理一下我的经验。第一个就是刚才讲到土地这件事情，过去的很多年啊。就是在座也有很多的朋友做过所谓的传统领域的调查，但是我不知道做完传统领域之后，画了这样子的一个虚线，就是之前我跟王老师谈的，就是当你画了这个虚线，跟你现在所居住的这个地方实现，这个中间的这个虚线的空间，我们的能力。我们的权利可触及、可触摸、可到达吗？到达不了，你只能宣称，但是你没有办法到达。所以这个就是在这个土地的剥夺的过程里，我们的族人要开始努力。我在纽西兰的那一年，我的毛利的朋友们。告诉我很多他们关于规划土地的方法，很多的案例，我们都听了之后，如果有机会，还是可以跟各位一起分享。他们30年的努力，把他们的土地陆续的归还给他们。但是我说，毛利的朋友值得就是钦佩，但是毛利的白人。我觉得更让我钦佩。朋友听到之后就觉得非常讶异，你为什么这样说？我说，因为在我的中华民国，我的国家没有办法归还他们从我们手上拿走的，所以我们另外下一个行动方案就是必须要把那个虚线重新的。除了调查以外，学界不是只有做调查，而是真正的把这个虚线变成实线，我们才有机会
处理我们未来遇到的问题，这是第一点，就是刚才讲到的，我们必须要有很强的集体意志、集体权利这样子的彰显。那第二个就是刚才那个咖喱啊，我特别要记得年轻人的名字，因为他们是为我们未来的希望。因为30年前我们也是像这样子的年轻人，然后回到部落是回乡1.0，对。所以那个时候回乡的时候遇到很多的问题，但是我觉得现在这个问题虽然还存在，但是我也有很多的方法可以解决。但是打雁最大的麻烦就是我们没有办法住在桥下，所以我没有办法画那个方法，所以我们可能要想另外一个方法，在都市再画回来这样，所以你看看什么地方可以画这样。但是呢，我们还是必须要找到一些可行动的方案。所以这个太阳学的这个讨论会，其实不是在讨论怎么学，而是我们要去怎么样整理出来我们的行动方案。行动1、2、3，我们的步骤怎么做？我们凝聚一下我们的力量，把这个步骤做出来，我们才有机会把我们想要的东西整理。那第二个就是刚才妈妈有开始有讲，就是列了很多，就是在我们2010年的时候，我们在工坊里头就是办了一个手绕的那个民族实验的一个小幼儿园，做了6年。然后在那个6年，我跟妈妈黑蛋，然后云巴斯整理了一下刚才妈妈云巴斯讲的这个所有关于太阳文化可能有的这个范围。但是最重要的是，其实就是对话，就是跟我们祖灵的对话这件事情写成刚才Wallace 说的故事，因为小朋友最喜欢听故事，文化变成故事，其实就是我们跟祖灵的之间的对话。还有就是当代，我们不是只有做过去的这些对话，我们还做当代，因为小朋友有很多现在的问题。比如说刚才一半跟我讲，尤妈，你看一下台上这，待会要谈台上的3个男人，你可不可以帮忙？就是现在我们的打样去创造一些新的，比如说各位现在都穿夹克。各位可能穿牛仔服，我们怎么样？就现在我的需求，我已经有需求了，有吗？你去把它做成，不要让那个打亚穿西装嘛？怎么在这个场合穿西装呢？他有需求嘛？耍了几个所以呢，可以带着年轻人一起去处理我们当代我作为身份的象征这件事情所以我也想，我可以因为听到需求，我就可以开始努力。那这个就是我们在讲，太阳学其实有很大的一部分是未来学，就是我们很重要的未来的需求，我们才可以把我们的生存空间重新的拿回来。然后另外就是这个族源传说这件事情，关于族源传说这件事情呢，我在想可能是一些时代的切片。当比斯普干或巴巴瓜在说这件事情的时候，是到底是哪一个时间点的哪一个切片，或者是说在6000年前，现在因为在这个半年我们没有办法出国，所以就有很多的国际的展览必须要透过线上去连接。那我们现在在讨论的问题，大部分是关于出台湾说这件事情。我们在马来西亚，我们在马绍尔，我们在纽西兰，我们在讨论的是，他们认为他们从台湾就是出发，所以在这个观点上，可能还需要很多的证实，但是他们在情感上，他们对于出台湾这件事情是在情感上是有这样的认同跟连接，所以我们在做展览的时候，他们就会说，那我们到底跟你们有几千年这样子的关联，可以从哪里开始？
所以如果我们的未来答案不会只有把我们的眼光放在这个岛屿上面的高山上，可以放眼在5、6千年以前，我们可能的来下，我们可能就有更大的视野去看我们的太阳学跟我们的未来学。那我大概就先回应到这里。非常感谢两位做了非常重要的提醒哦，其中一个就是说我们要不断讲我们自己的故事哦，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今天其实是希望能够提出一些行动方案的，凝聚出一些行动方案哦。那我们现在这个阶段，我想是大家抛出一些问题来对话。我们等一下还有第2场，然后还有综合讨论，我相信可以越来越凝聚了哦。那刚才校长有提到那个是那个瓦干跟瓦干的这个问题哦，不知道有没有长辈或先进要来回应一下，或者有什么新的想法或其他要提出来的问题有没有？我有啊，来，So aku juga laki aku jalan nomor lebih. Hai semua, hai aku inaras ni inaras di Omi lah, misui berhuyuk orang gimana memperhul hul tak tayan, nami kau inu ga ni makan sekali, kau semua. 나는 시카고리란 스포可以我们是干什么的？我就先借用中国话来发言啊，用全程的主语，怕有的与会人士地域太高。我很认同那个巴斯大哥哈，他今天特别从花莲来的，他提到的几个观点。不过，首先我要在这里先提一下，是我个人的疑问。成立这个筹备会，我们这边讲的泰雅学，到底目标宗旨是什么？什么是泰雅学？什么是我们要讨论的？我们要产出的东西是什么？因为在我的刻板的印象，学这个东西。像什么经济学啦、政治学啦、教育学啦、公共行政学啦，我知道的学是这个，再不然就是学习啊。我不知道我们的泰雅学，这个未来的方向目标是什么，或者是说，将来我们可能要出一部巨著，啊，要写一大本书，类似像我们写的乡志。民族志，哦，我觉得我们要先确定我们要走的路了啊。用这个泰雅学这个名称是不是适合，是不是恰当？然后我们才知道我们要做什么事情，将来我们要产出的是什么东西。这个是我个人对这个泰雅学的这个意见啊，因为前面的引言。或者前年也好，也没有提到说泰雅学我们要谈的是什么？我们是要研究呢，还是我们要去挖掘呢？还是我们要去写出我们的历史？这是我的意见啊。另外，刚刚提到的，究竟我们是秉什么干来的，还是把巴来的啊？如果说以我个人的见解啊，如果我们回到，如果真的曾经发生过洪水的传说那件事情的话，我们去想一想老人家留下来的话说，洪水来的时候，我们一直往上逃，爬到我们泰雅族最高的山叫做法巴金山，哦，然后从那边残存的。可能几十个、几百个人以后，才下山，慢慢的，人口才慢慢的繁衍，然后分开。我个人认为，可能大坝尖山可能是一个主体，后来到比什么干去那边居住，去那边分开，
那个可能是下一个阶段的事情。就像牛妈刚才讲的，可能要把它切成这个几个板块啊，这是我个人的见解。在我们五峰、泰安、南庄这大坝尖山以西的地方呢，大概比较多数的认同我们是粑粑港。在我们的古老的传说里面是没有提过比什干，比什干是最近的这个显学啊。过去是在我们的部落里面是不会提到比什干的。另外，我觉得在我们的这个，我们就是先暂时叫泰雅学里面啊，不要忘记了语言的部分，因为我们泰雅族，如果我们曾经是一个祖先。包括我们讲的石匠，或者是斗鼓，我们过去可能都是一个民族，后来人口多了，土地粮食不够了，我们才慢慢分开，或者是因为兄弟吵架了分开，然后语言开始慢慢变化，到现在已经有2个族群出去了，太鲁阁跟石匠。那我们泰雅族会不会因为我们的方言距离越来越大，被语言学家分成6个方言群？但是我觉得还不够细啊。我们一样叫做给哈棍的，从南投一直到宜兰都有，可是每一个区域的每一个流域的方言都不太一样，甚至于同一个流域方言也都有一些差异。所以语言的部分，我们可能也不要忘记去讨论。好，以上是我的一点点意见，谢谢。谢谢妈妈。虽然妈妈刚才说，不知道为什么要有这样泰雅学，可是我觉得在一边大家在谈的过程中，其实凸显出一些意义出来。我就说，我们过去可能都是被研究的，语言学家、人类学家怎么在讲，但是我们今天要开始自己来诠释、自己表达自己，而且是要有一些行动，是要传承给我们下一代，然后去回应当代我们遇到的一些问题跟挑战。好，那我们在座有没有先进可以来也来分享一下，或者提一下您的想法？包括你要不要讲一下？对，我们年轻人先示范一下，然后等下请长辈来讲。来。我年纪没有那么大哈，不过也是很多的啦。印度那个就不太，yang tayan hera penanai tenanak sekini na seku sita saya kita bilang seku yak na ko tamitay kami jikang kami ya seraran hera was pangan ko benikista ko sita saya wala ko inuhan ko benikis ya lang dahil ko soni kami hera Iwan ita ko yuhi musan panga ko sa inyong kami，我们大家都有那个责任。过去已经有我们的祖先跟先辈挑起了我们很多的事件历史，我们的生活种种，包括我们祖先所走的每一个脚步。那在现今这个时候。这个责任就已经到我们的肩膀上。ilungan mo po niya ay anata imuti ko pinakanta, simbakanta. Anawa, lekanta makan. Yung panganay takwala ko yung kung itatayan nanak. 我是觉得，不管我们处在什么样的环境跟知识上，跟你所学的，跟你的专业，我是觉得我们应该要把这样子的一个责任挑起来，当做是我们自己的义务，因为他要
要让我们的下一代来衔接，然后为了我们自己的生存，阿基布马哈生存灭亡的，现在dari pelbagai sekumaha kata anukta kata anukta kami hanya sekini itanana 不管anam hananu yon uzirai ga anam hananu imatan tunggu koraku anohan ko kankhana sakai soni kaniga kita ini benang kali tanya 窗口一致，剑拔一致。那我是觉得流着太阳血才会是才会有机会生存下去。Anawan hananu ini kita hokara perjuangan sekuwaya maniga lahai talauzi， 因为过去我们的学习、我们的资讯、我们所见的，我们彼此本来就是不认识，因为我们距离太遥远了。那就是趁着现在我们已经有网络，可以彼此间在那里彼此互相扶持跟协助的时候，我们应该是枪口一致，然后让达样，不管是泰雅学或者是马哈纳诺，也不是我们没有一定要把泰雅学放得怎么样，西基来公单么干。那因为我们的环境，我们所生存的环境真的是太遥远了。我们我是真的很感动，因为我们有这么多关心我们自己事的人，从花莲的也来了，从南投的也都来了。Nanti aku level dari Marasku Pindahuyan Takani， 不是只有这么一次，我是觉得我们大家都应该再好好讨论，然后把我们自己的事情做好。不欢喜吗？谢谢两位。那我想再一位，然后我们就回到两位的这个语坛人，来做一下回应。那我看其实时间可能也差不多会到那个我们预定的2点50分，所以我想说把最后一位的这个发言是，我们就请到动牧师，也是刚才大家看的那个影片的主角，对不对？好，让他来谈一谈，来，我们掌声欢迎动牧师。Diskusi pertama, kuara kuat perjuangan mereka, hidungan mereka, masa sibuk usiunau, yang waskani cuma marhajian tak kan jadi sukrina. 给你话的什么？我们这个自治啊，就是我们也上面就是母孙嘛上面啊，还有我们不先建构我们自己的知识呢，到最后我们真的是别人还一大把那个说的那个，我们就是要一全一备啊，是给收到完来嘛，还有不干了，一路嘛你跟我说了，把那个好给那大爷了，基本上还不。狗给把这给个，今天说给这个就是马力是吧？是10根嘛。狗给那大雁，基本上马上滚了。kita mengebahas狗给那大雁，kita susun，因为狗的部分，那是吧？现在terakhir ni pun udah kecembahan lah, kias nawi, terus kelaukan naruh. Kasar kanjian tu pas kuliah kamati aku kahwi, ini kanjian makailang na kahwi lah, mungkin kan apa tu? 谢谢动牧师好，那我们是不是接下来就把时间再交给2位语坛人，分别就前面的这个问题然后分享，做一个这个回应，那也为今天的这个部分的场次做一个结尾。我们欢迎2位。那个因为前面几个其实也不是所谓的问题啊。那我其实只是在刚刚听到那个妈妈阿公是在讲的，刚才讲的那个给那大家，我觉得我们至少第一个我们把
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列为第一个提案，啊，那也许我们在往后的这个讨论里头，还会有人会提出一些新的东西，啊，我觉得就是我们第一个就可以先把它当成一个我们这个会议的一个提案，然后另外，其实今天在谈到的这个所谓的泰雅学哈，那当然它一方面是一个非常中文的一个名字啊，我们要知道所有中文的名字都很难完全的密合我们达样的语言，哦，这个是第一个我们一定要先想到的东西，所以我们往后其实我们用什么样的词汇，我们第一件事情要想的是，怎么样把我们达样的意思完全表达出来。而不是说我们要去符合中文的这个东西，这个思考上面第一个我们要改变的啊。那另外，作为所谓的我们要今天这样的一个会议，刚才那个妈妈也特别强调了，我们的宗旨是什么？我们想法是什么？我们到底要做什么东西？那也许在今天，刚才光是我们今天这第一场的，可能有一些记录，我们就把它跟别人的列出来，因为才会知道说，我们下一次要讨论的时候，我们就会把我们的目标跟我们的宗旨慢慢凝聚起来。也许这一场会议还未必会有那个宗旨，或者是目标，或者是方向，没有关系。每一次的记录，我们提纲挈领，大家谈什么讲什么列出来。下一次的讨论，我们就可能就会很清楚了。好，我们是不是泰雅学这个名称就是用1、2、3、4，我们大家去讨论这个东西。然后我们的宗旨跟目标是不是还不清楚？我们再继续再找更多的人来谈，有更多的方向，你就会在讨论过程里头，你就会越来越凝聚起来。那比如说，其实我今天就已经开始慢慢的感觉到，至少泰雅学它会有一个大的方向。其实我们要有自己的民主学校，要有自己的民主大学。那我所谓的这个民主泰雅民主的这个大学其实不是我们像现在的实验中小学、民主实验中小学，我觉得那个只是做预备而已，所以我大概我把那个方向也提出一个，就是我们要有自己的达样的民主大学。好，那接续着那个 Wallace 的说法，就是其实刚才妈妈提出来的这个问题是一个大哉问，就是到底这个知识是为了什么？那我觉得我们今天可能可以给出一个比较大的方向，就是其实是为了生存跟繁衍，就是把打样就是更壮大起来，然后不要限缩了它的生存发展的空间跟它的知识。那到底知识是什么？那知识是什么样的形态？我觉得最主要的是这个时期它应该是自觉的，是民族的。它绝对不是官方的，或者是学界的，它绝对是以我们打样自己处理出来的，所以，刚才 Wallace 讲到的，我们想要的民主大学是一种除了就是在现在在都市发生的问题之外，最重要的是帮助孩子回去，否则我们永远就是偏乡，什么时候才可以变成泰雅族有自己的都市这样？那第二个就是我在想，我们在这个泰雅学的这个难得的机会里面，其实我们要开始讨论实践的方案，除非有步骤1、2、3，我们才有机会去一步一步的达成。如果只是空谈，我们也谈了很久。
行动方案一定是在各个想象之下或各个需求之下提出来的这些方法步骤，所以我觉得就是实践累积，就是会变成我们跟未来丈量治理的方式。那另外就是刚才在讲到，怎么样去整理出来我们自己知识的内容。其实过去我们的方法都是老人家有了很多的心得，作为这样子的累积，形成了经验。这样的经验一个一个系统化以后，才变成知识，才可以传播。这个知识在经过时间的淬炼之后，变成智慧，变成我们的至理名言。所以它从心得、经验、知识，才到了智慧。所以我们未来这样子的方式，可以整理出来我们自己的方法，整理出来我们自己的系统。我是这样子看待这件事情。以上是我的就是什么？心得回应经验。谢谢，非常感谢。我想刚才在我们的讨论过程中，其实有一些议题其实是慢慢浮现出来。譬如说，我们觉得土地是一个很重要的议题，跟我们的生存发展有很大的关系。可它现在其实明明就遇到了很大的困难，对不对？譬如说像刚才那个卡伊所说的，年轻的打雁的父母其实都遇到这个问题。大部分我们现在大概那个原住民的在都市涉及的比例，大概有2/3左右的人口。然后所以大部分的年轻的父母，如果说是阿美族的话，他有这个都市的部落，可是我们没有啊，我们都是分散的。那我们的下一代、下一代呢？其实那是有蛮大的危机感，对于年轻的父母来说。那所以这些其实都是我们要去面对的问题。那所以透过我们自己的这种知识的整理、重新的诠释，然后它不是一种。啊，老师，我要照相是不是？牧师，我要照，我要照是不是？我要照一张哦。等一下，我准备。啊，这样。牧师，可以了吗？等我一下好不好？请他们先伸久一点，我先撞到镜头。好，在拍照之前呢，大家先休息一下哈。那如果我们休息到顺便和外面签到一下好吗？因为有一些是在外面那个签个名字哈。那我们下一场的话就是3点好。好，你就请他们到那边对不起，老师，对不起。打雁的爸爸。小文，对，所以我是台湾组，我是台湾组啊，可是跟他们比较熟。我在经营的时候就是先认识，我没有看到，我是跟他们。
下，坐一下。你要喝咖啡吗？可以啊，可以啊。在外面。可以啊，可以，没问题啊，没问题啊。因为这是那个时候为了研究技术，那时候其实没有讲到这个事情，因为他劳作的那个领域他没有说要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是根据劳动节的他们作曲家他们的那个不过20年的设定。我们请在座还没有签到的伙伴们，麻烦在后面啊，后面桌上有签到表，麻烦大家补签到一下。前辈们、伙伴们，麻烦一下要补签到，要不然我们的便当没办法核销。我们的助理回去要自己掏腰包给钱的哈，麻烦一下，还没有签到的，麻烦到我们后面的桌上签到，谢谢。我的婆婆先走啊，我妈，
上面的东西，就是我也有关的书籍啊，还有一些资料，想要把它收集起来，想要开一个类似阅读的空间。画家进去，我知道，他跟我弟还蛮熟，因为我弟弟也在教。然后后面是以前我的前2舅妈，前对啊，我听到我不是很清，因为我那时候高4前他那个就是高4，对，他就对啊，他看我们家旁边。来，我们拍照一下，请人家来帮我们拍一下。做旧的有那个有啊。我这样子帮我拍照。对，亲戚哦，先生的表妹啊。你像我们来的我家的天使真理啊，他妈妈是为了医生免费使用。我想要弄一个交流，好，我们再提醒各位还没有签到的，麻烦各位到后面签到一下。好，我们今天便当订了85个，签到的只有57个人哈，一个便当80块，哦，要麻烦各位帮忙签到一下，还没有签到的请记得到后面签到，谢谢。哪里签到？啊，他们在那里签到。后面。好，我再补充报告一下，还有这个个人资料表，哦，麻烦各位填写个人资料表之后，哦，也一定要回收，哦，要交到我们后面的这个签到桌这边，顺便看一下你有没有签到，好，拜托一下，好，目前我们的签到人数仍然维持只有57个人，好，麻烦一下，谢谢。这个
招呼一下，因为今天都没有跟你打招呼。我一来就看到你，哎呦，看你就在忙。没有，因为这个还在，就是我来你知道吗？本来就变成我的事。我有同感。总之就是变成瞎嘛。反正就是原来很多事情都还没有。对。大家对，顺便一下，顺便。对。老师，你等下到最后吗？就是要结束了。很开心看到你，好久不见。多。我们时间不长了哈，所以。哦，对啊，因为我前阵子身体比较不好。要不用帮你打弄下那个网民懂的，好。我们到大陆店。我跟你讲，主播他是什么东西啊？你现在直播。我就是欣赏你主播是什么东西啊？普京的活动大概剩下最后1分钟，请你们所有的人后全部进场，我们要开始今天最后一场这一场的这个讲员哈。好，我们大力感谢，大力带来我们慢慢还在外面的慢慢进场的期待。好，kita kali lah usahku ibanokan menda kumrahuga sa maras ku kita kali ku sanaskan ko na ku pinjuagan alis ku ijo 80年左右哈，대학 소년 kali nanu ko na seluruh ku jauh ku sa Sinas ku kita znahus ku kendi tatayan ku kora ko na nanu kali 等一下会请他来说明，但是因为时间不是很长，所以就是看着办啦，留给我们的以后们有机会好好的来回应一遍。所以kesunyi kita tes mampusku kegiatan kita在10月、11月，也是这个2篇文章kita。是在这个疫情爆发之前呢，在4月22、3号的时候吧，那什么Maras ko kalakalang ko naging skaru musbaday ki 学霸国家公园的林务局新竹林管处我们在那个地方做一个算是和解了哈。来准备进入这个关务这个山的一个共管的一个前座了哈。这个我都给了，然后这个第一篇就是我什么吃了好多个，什么给大家那边那个碑文碑纪念碑你把给大家那个。把你的马给碑的还让我的，就是我们打印的碑了哈。它的这个缘起是什么呢？这个可能我等一下会稍微讲一下因为我用很短时间。那我现在要先讲，就是说，真的我们大家看那个Arintasku ayatku kebahagiaan kawas maya kasala。在400年前，我们打雁是我们打雁现在有的土地的真正的主人，是完全的主人的那之后呢，慢慢的这个外来的民族慢慢进来以后，我们慢慢成为共同的主人。但是后来现在我们看我们还是主人吗？我一直认为我们到最后变成不但不是主人，甚至是次等民族。甚至是次等民族了哈，这是我在1970年代的时候就开始想到的问题
那时候，我们被迫迁就我们现在的状况，就是我们他们拉回过来，我们带了看你看，竟然我们是用另外的语言来召开我们今天的这个讨论会，我觉得这是非常就是次等民族的最贴切的写照了哈。所以这个我们好好思考看看。说到那爸爸那个母语是给那铁路那个，我们是不是还要继续一直用这个外来的语言来作为我们开会的主要语言？这是我们要好好去思考的哈。我说你们他这一个碑文哈，跟这个后面的共管的一个协议书啊，你看它的言曲哦，难度是啦，就是从1970年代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有一些觉醒的青年哈，才开始在想我们打雁的处境啊，差不多我还在读一审的时候，差不多在1970年那个时代了，我们就开始在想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也是整个我们的长老教会在想到一个问题，就是说要怎么样去争取我们的教会用地哈。以前我们教会的用地还要被收租金的，我们山上的教会的那个用地是租来的，是中华民国政府租给我们，所以我们要付那个租金啊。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就在想，这个到底怎么一回事？怎么到最后是我们要拿租金给外来的这个？所以我们那时候开始在想，所以整个总会都在为这个事情当然后来现在是没有再说了哈。这个就开始在企划一些我们打雁的处境跟打雁的权益的问题哈。那我们刚刚看到东牧师的他的论文哈，是从在讲到土地的问题，讲到打雁的处境的问题，第一篇应该是我写的，我在13世纪写。那个时候我的毕业论文，那时候还没有原住民3个字啊。我的论文题目非常简单，6个字而已。山地人出埃及。这个大概是第一篇啊，赶在那个一审里面写，已经谈到我们整个处境啊、政治啊等等的问题。那我第2篇在台南神学院的毕业论文，有一点像阿东一样，我是借用从日本的宗教对原住民的宗教政策来看现今政府的同化政策，这是我的。所以意思说，其实那个时候已经有开始在想要怎么样去想到说我们打雁的处境怎么会变成这样子哈。那所以寡大家看你看，因为我就直接讲到说为什么会有这个碑文哈。这个是因为我回到五赖哈，这个不是台北的五赖，是五峰的五赖啊，只要有温泉都叫五赖嘛。五赖教会的时候，我开始想到要怎么样带动整个部落，开始在去思考这些问题。所以在6年前我们就开始推动这个撤哨运动啊，那个还有哨检查哨，我们就用我们的力量，就部落的力量把它撤掉了。原来检查哨的背后为什么要检查哨？因为背后是有一个国防部的保安岭啊，保安区啊，因为上面就是我们亚洲最大的那个乐山雷达站了哈，所以那边有一个保安区啊。这要撤哨，你就必须要撤掉保安区啊，所以最后，竟然一个小小的部落就把这个保安岭撤掉了，国防部都还来跟部落道歉了。我要讲这个意思的时候，当我们部落你看我们要怎么样开始推动我们自己来争取我们自己权利的时候，其实是有可能的，有可能啊。那后来演变到什么呢？演变到最后，我们就得寸进尺了，跑到关雾那边有一个碑哈，那个叫荣民碑，就是在纪念那个时候他们从那个开大陆林道嘛哈，从清前开始开到关雾的那个大陆林道，
然后开始砍所有的我们的那个 Hinoki 啊 Innovaki 啊 Innovaki 的时候的那个死在那边哈，他们说是殉职嘛哈，死在那边的农民的纪念碑啊，我们看了以后，我们觉得很难过，怎么外来的侵略者变成我们的英雄哦，被纪念在那边，所以我们就开始说，我们就又召集我们这一群人跑到上面拿那个发电机啊，准备把那个拆掉，结果林务局跟铁道国家公园他们看到以后都吓一跳，然后就全部过来，就在那边争执之后，最后就慢慢谈到一个折中的方式，就是说，好吧，我们那边也立一个原住民碑了哈。那这个碑文就是在那个纪念碑里面所学。我们碑文第一个语言就是打雁，第二个语言是中文，第三个语言是英文哦，都贴在那边。这个主要在说什么？就是在讲我们自己的历史啊，我们自己的历史观哦，就是把我们直接在里面讲哦，你们是侵略者哦，你们立你的碑，但是我们立我们的碑是在宣示我们的主权呐，是这样哈、哦。所以我们在4月23号以后就完成以后，我们就正式在那边做和解的工作。这个中华民国的代表的见证人是蔡英文总统那我们就在那边做一个。那后续就是我们现在正在进行就是共管哈，这是我要讲。其实我们在推动这个工作哪路一面呢？一面就是希望因为我研检会我也当过执委我们发现到时候我们有时候我们一直在上面高喊要怎么样争取个权益，但是这怎么落实倒是一个问题。所以我想说，我回到部落，我开始要在我们自己的部落里面开始推动这样。那我发现到，你如果很努力的去解释说明，我们还是可以说得动我们的部落的这些弟兄姐妹所以我们就开始推。那主要的目的是希望能够唤醒部落人再一次能够认同自己是马拉户自己是主人呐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意思。所以其实在做这些工作，其实都是在做意识的工作，这个意识唤醒的工作。那特别是泰尔民族议会是怎么来的？就是在1996还是1997的那个鹤果台风之后因为山上这个很多的那个土石流就政府就怪罪说我们打雁是超限利用乱种，所以那个时候就严格起绿所有好像是多少38度是那个38度的坡度，种植的同时全部都不能再种植，然后已经种的要罚款从6万到30万，哇，那时候打雁是苦不堪言。所以我记得我跟我密啦、东还有几个我们同伴，从宜兰连夜赶路每一个部落都去说明，然后得到的共识说我们自己要做主人所以我们才有意识到说要成立类似民主议会这样的东西那1998、1996年的时候，我们就在那个时候就坦白讲，被人家讲长老教会的民主议会也是其来有志因为那个时候没有其他的团体在推动，我们长老教会泰尔宗会就我们正式提案说，在宗会里面通过要推举这个筹备委员会，所以2年时间我们在1988的时候就1998的时候就是成立这个筹备会，然后2年的努力之后，2000年我们在罗湖国小，我还记得很清楚，打雁有80几个部落的代表600多个人来参与，正式成立了所以我们牧师刚刚在讲说我们越走越窄这是在讲这个意思啦。那个时候是哇人非常那现在因为是这个里面都有一些他的文章但不管怎么样，我们民主议会还一直存在只要是大的议题原住民议题，特别是打雁议题，我们从来都不缺席一直在推动。那这个所以民主议会一直撑到现在当然我们没有自居说我们是打雁的什么领导的组织，不是的我们只是在在推动。今天我想这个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各不同的打雁的团体都可以能够同心来为了打雁的自觉运动自我这个觉醒的运动
来一起推动了。我们不一定要成为一个团契啊，一个团体，但是我们可以用各种不同的团体以及各种不同的这个岗位的上来一起努力推动这样的运动。所以刚刚在讲嘛，我为什么要特别盛装啊？这个因为刚刚在提嘛，你外表都看不出来你是打样，你怎么讲跟人家讲你是打样是？我还特别定做我们这个传统帽的，你看还有打样的传宗方养啊，真的啊，主要是你要从外面一直到内心，一直到头脑里面，都要让人家知道你是打样的，这个就成功了啊！最起码先从外表开始。好，那我就不要占很多时间。我的意思就是，我们今天这个主要的就是，不管你是用太阳血也好了，太阳的喇木血也好了哈，都不管了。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大家同心合意，不管在哪一个岗位上，我们都以打样作为主体的哈，这是我们做了这个我们所有的目标。所以我把时间就要交给我们的李万罗干，我希望他能够留多一点时间。没有声音了，好的。我们拍手欢迎一下我们。Para merebut besok, sekarang apa yang kira lah besok tamat.那我们就争取时间。那我们看了大概半天了，这张就是刚刚瓦利斯德啊，那个他说我们应该是1997年了，96年从日本回来到中越民主所，那91年我们就大家就一起等于是就跟今天聚在这里是拉黑的那个，我们的目的是一样，就是说怎么样，就是当然那时候没有建构泰雅学这样的说法就是对关心打样的这个知识建构的人，我们大家就聚在一起。美貌上面在跟那个当时的所长黄英贵先生，我们就说什么新啊不行吧，叫打样的嘎嘎哈，我们在民主所杀了一头猪哈，那等于说庆贺我们这个不打散族群这个研究工作会了哈。那当然几年之后，我们第一任的会长是瓦利斯老师的。可是后来刚刚也提到提到我们在慈济大学马萨蒙那个廖守成当台大第10期毕业，在中原民主所当过李议员先生还是南威先生的助理一到大雁这个在中原民主所期刊，我在中原民主所6年那一篇那个论文都没有在期刊发表过，他发表了2-3篇那后来当校过世以后我们就为他，就是为了他，就是弄一个纪念的研讨会，学术研讨会。所以刚刚瓦利斯老师呢那一本就是那时候而且当天也选出我当第2届的会长。那开始要推动的时候就碰到921了。那921瓦利斯老师等于说也是等于说他们在这个大安溪旁边，然后好多几个黑的3年楼上。所以大家运忙锁定的，就是很多事情就等于到现在等于是没有再继续了。可是我们每次见面的时候，我们就说很慢呢，老黑的队伍我们再开始。所以今天我是非常感谢我们莱岸的民族议会，还有这个台湾莱岸的永续关怀协会这个。也是我们语推组织，然后当然国立都市大学的这个高教的学术课程的这个计划的办公室能够说主办这样的会让大家都要那所以这个呢，就是当时我们那时候是不像今天坐在这么舒服的地方来讨论说要怎么筹备，或者说要不要要成立这个泰雅学的这样的组织，不是我们那时候是决定
所有的讨论都要回到部落。当然不要在台北要吹冷气啊，或者在这个办公室里面或者教室里头。所以如果那一个场次看你妈负责谁负责，我们就到他的板凳呢所有的是招待了什么要过来，还是评论的，还是不过来，如我们回到由他主讲回到他的部落。所以这一次这个是妈妈还带来。我们到桃山的清泉的天主堂，那修的那边的叫那个那时候我就拜托邱若龙小龙说帮我画一个我们来的这样单身，当然我答应我之后，后来就给我了这个。本来我那时候是跟他讲，这个我要做什么呢？第一个就是要成立泰雅民主党我要当党徽党旗的第二个呢是要推动我们打雁的打散的一个组织我要当logo 的那第三个就是要成立泰雅民族研究资料中心的那等于说我也要当 logo 的，怎么算的呢？每单位他说很认真的那结果这3件工作没有一件到现在几十年了没有一件完成。那反而是我现在在国立联合大学了私立大学兼课。我的 PowerPoint 第1张一定都放这一张，谁干涉那么多年了，结果只是在大学教书的时候当 PowerPoint 的第1页。那这个也是跟这个打散的一个工作是有关的。那今天因为我接到欧宾牧师或者之后这个我们光国的电话说要邀班立嘛，主要是跟这个牧师议长我们这场就是负责等于说生存发展这样，该不能要讲什么那我就想就从部落到国家以民族安全的观点来谈这个以太达人的发展战略，好像看起来很怎么样，可能也没那么复杂。那所以前沿民族安全发展的个人的实践，所以看包括好像很多这样子简单的介绍。那我们以大原住民族或者大雁跟国家的关系，其实中原民族所是很关心的那第1张红绿丸主编的那个是比较早期就有国家与原住民族，大概是亚太地区的，这次是以历史研究为主。那上个月这个台史所跟民族所又办了一场原住民国家与治理这样的这样当然是史学跟这个人类学的汉南好。那其实跟这方面的书请爱的这方面随便我们上网一查了，或者手上有的几本，比如说部落邻与酋邦，那你看就是我们怎么从一个部落部落的制度这一个小文化变成原始国家，最后就是那个国家那满族，我们知道这个东北满族那后来这个他们怎么从部落到国家或者甚至从部落到帝国那我们最知道的以色列当然也有提到以色列这个民族的重生，也有一本书叫《以色列的一个民族的一个国家的诞生》那在这个耶利米书里面就是提到说这个我们必从敌国归回来，也必回到自己的境界那这些我的意思为什么取这个题目呢？当然从部落的国家，一个就是要探讨基的顺大路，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我们在大家面对国家的时候，我们应该要跟国家建构什么样的关系这是一层一。另外一个，但是我比较倾向我们要从部落到国家到国家。那我们现在如果照这个内政部或者是最新的统计呢，比如说去年底大家应该可以有更新的数据，去年底现在有57.700人呢，全家原住民留学台湾阿米斯个最多了215000，大概37.3，百万个104000人18年18%，一到大雁个屈居第3，大概第2大主人呢。
我谁家不如顾那个在第3人啊，93500%，大概16左右。可是就算是93000多人，大概从玉里到埔里那一条线，那这个中北部的山区，当然要这个我们的自动独步哈，他们已经是一个民族了哈。那再扣掉一些这个等于说是讲南庄过后，到新店期大概一旦台湾了，我们的领土也不跟传统语文，我写论文都写领土啊，一旦台湾的领土。那这个面积跟人口，我在来这边的路上，我查了一下 Google 哦，如果人口最少的10个国家，像吉里巴斯96000，好，那这样陆下来我们比较熟的啊，像这个帛琉才24000，诺鲁13000啊，那最少的就是梵蒂冈，我们教廷的梵蒂冈山啊，只有825人，只有14公顷，也是一个国家啊。那如果说我们有93000多人，如中北部的山区这个我们的领土，你看没有理由啊，只是我们刚刚普西的那个牧师讲说，我们是台湾真正的主人呢，也叫进步红光的台湾本领。所以大家我说西那，就跟美国税后跟体验如哪能比呢？那我们是也有必要成立自己的国家。那民族安全简单的讲啊，它的概念呢，就是种族的生命、政治、经济、社会文化、生态、环境、治安，然后我们也讲是国防啊，治安、资讯啊，法律跟其他的，包括它的内容大概是这样，民族安全。它当然是一个历史的进程呢，是一个非常复杂的系统啊。如果要具体要深入的去讨论的话，跟民族利益哪些威胁在威胁我们的民族安全，跟怎么去保护我们的民族安全这些有关的哈。当然现在这个非常复杂，我们知道当然这个我们现在全球的原住民都一样本来是面临世化而已哈，国家化我们西洋基督宗教化、全球化现在呢这个资本主义化。那现在还已经进入5G 的时代了，而且这个像我们常常会听到区块链啊、大数据的公司，像原民会下礼拜我在原民会花1亿5千万，在建设所谓原住民族这个数位治理，没有几个部会在做，那我们原民会当过我们牧师当过副主委的，现在要数位治理我们原住民族了，现在是蛮先端的做法啊。花1亿5千万在建构这个东西，那所以面临这样的一个新的环境我们这个所谓民族的大家的这个安全、民族的安全呢，我们必须要看看怎么样，不是80年代我等会要讲的那些的上街头啦那个亚萨的，或者在立法院开记者会，不是的我们应该要有新的方略跟新的路径。发展权我们在联合国有发展宣言的，这个当然不是只有个人也有跟集体有权利。那比如说这个第1条，他就讲说这个发展权是不可剥夺的人权而且这边也提到说充分实现民主自决权那而且是行使不可剥夺的完全的主权，它是个人权利也是集体的权利。我们最注意到的就是2007年通过的这个联合国原住民权利宣言里面23条里面讲的，原住民族有权确定和制定行使其发展权的优先重点和战略。所以我们这个场是谈生存发展这个战略要由我们自己决定，要由我们自己决定。那我就简单讲一下我自己怎么做的那大概当然最早的话就是欧密牧师有讲到开场的时候说战后初期搞的新华蛋他们就开始那就是美墨牺牲生命可是如果说是当代的话原住民族运动呢，如果照台大人类学系谢世忠教授的说法，他是当然他可能是比较早期的《处理高山青》杂志我在台大念书的时候就找一将主委跟现在在国立中山大学当教授的卢凯硕的在当场，他们几位
台大的学弟妹，然后我说我们来创高山青杂志。这里面当时我自己强烈的这篇是主要是我写的哈，那是说我们必须要说哈，台湾高山族正面临着种族灭绝的重大危机。马来当时很强烈的感受啊，不管是政治啊被压抑了，那这个经济被剥削了，包括土地啊，文化被漠视了，社会被歧视等等。这当然跟我自己的经验有关的。打浪高开始水，那个我们弄下路搬到附近社会馆附近的中庄，后来隔了一个冲掉路弄到观音海边，是吧？那边大雁那他们用几个样子是小五米的呢，是200-3米高的，你看，所以也就是因为这样，到台大又刚好碰到党外民主化运动，又是中华民国跟美国断交的时候，有很多的社会运动。就小时候我们也办杂志，党外杂志很多的那个时代，所以就创了这个杂志。那之后虽然在台大毕业，我虽然在服役大冈山、高雄阿联那边装甲部队，可是那个党外编联会还没有进党就说在台大校友会办一场3D 问题座谈会，我回应以你问我好嘞，我就连夜就是熄灯以后，我拿着手电筒就写那个自由解放。台湾那时候还没有原住民的说法的，我不相信3D，不想用3D 人，要用一个民族的一个概念，就是台湾高山族应采取的行动里面我就主张高山族独立，要独立才能解脱才能真正的解放那我后来才知道，前不久因为我们行政院出稿会不是开放资料库，我想说打我的名字有没有谁就打我小报告廖北亚有没有？结果就查到说，居然我被警总要怎样判拘了，要移送法办，就是因为我还有军人的身份，台大校友会馆参加党外辩联会办的这个3D 问题座谈会，还主张还在戒严的时代，我们高山族就是我们原住叫独立的后来好像不是很多人权的律师在外面奔走，因为我当兵1年10个月，有10个月在禁闭室，我没有犯什么错只是在部队里面我拿党外杂志进去去那个帮那个部队的弟兄洗脑这个等于是要造反那个他们就把我找个理由是禁闭室有一个缺乌沙拉汉被关禁闭的人嘛那在东海岸离营区很远所以我每天都在8点到8点档一中时理解嘛1年10个月旁边禁闭室那当完兵回来，原学会的会长胡德夫那个 Timbo 大哥跟那个童春庆担任，他们就来中立火车站接我，从冈山搭火车过来了。我们就到观音海边家里跟老人家打个招呼，你那个阿弟原来3里高山我就去个路我们就到当时原学会的会馆，在和平西路，然后就植物园旁边开始打地铺。那第一件事情是说当会长，我也就会长胡德夫的一个特别助理那第一件工作就是编这个原学会的会刊山外山杂志山外山就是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山外有山就也是独立的意思，去山外山那就是编的这一期其实这个10篇里面那个6、7篇都是我写的，因为要稿不容易，因为各种笔名那来能去的那出了一期，但是出了一期以后，你看比大人了，没有钱了，这会刊就没有了，只出一期原学会会刊很艰困的时候会讯是有了，newsletter每个月定期在出。那1985年，党外中央选举后援会，他们就推荐我在东方美日的苏泰宾馆要选3地3报的审议员嘛，因为那时候把问的国民党提名谁，大概那个人就当选要突破，等于说是那个叫做这个一个人竞选的局面。那所以后来我知道那个5万块的竞选保证金是黄信介黄先生给的那现在的监委范宣烈、鲁他们这个主张。
转交给我的，我去登记了，我们就是在雾社纪念碑哈那边啊去宣讲的时候的照片，那时候还叫林文正哈。那时候的这个唯一的一张文宣啊，等等，以及放的以范的呢，这不是我设计的，也当过民进党立委的那个简希姐姐哈，她是在党外杂志很多有政治漫画的，她义务了帮我弄的。所以我们这边有2把翻刀哈，我是上面的那个第1把翻刀，也写那个因为抽到1号啊。当然最重要的翻刀就是瓦利斯诺干德勒，他的有一本书叫《翻刀出鞘》哈。所以我想，我们这边每一把都是翻刀的哈，不是只有我们2位。那个15项政见里面呢，有刚刚我们议长讲的，就是3地教会的租金要免除。我看从之后开始，后来有参选过1989年的立委等等的，我好多政见到现在都没有落实。这个1985到现在多少年了？我已经61、2月1日，从25岁开始到现在啊。那后面就是这个一个是无后，一个是除籍，那一个是提名这个的啊，另外就是要说国语3地化这个啊，那另外就是等于说珠山镇这个，当时比较重大的问题啊，用漫画的形式，那只有这一张文宣啊。不过那时候非常谢谢，尤其我们玉神啊、牧羊会啊。在座的很多的杜牧师这些哈，还有朵奥他在日本，他要回台湾选举的时候，前一天我跟现任的监委洪一章啊，我跟我们两家要为他践行的啊，上台湾书法馆参选，美毛上面苦劝他拿黑武山，你好不容易拿10万块奖学金后，每个月好好读书嘛，才来没几个月后。把他劝下来了，要阿迪爸妈安慰多的，你酸，有一天要回去嘛，刷一遍了，这个上帝的安排哈，是个刷力。如刚刚是85嘛，85年，如87年，我们借了个我们台湾基督教的教会总会的会议室叫啥个？原教会在那边开联会大会，那。我就弄了这个台湾原住民权利宣言。你看，我们这是87年10月26号。那这边88年1月26号，那是原全会的支处委联席会议说我们正式公布。其实大会是前一年的10月26，在我们总会的会议室通过，一个字没有改通过是通过。比那个联合国的原权宣言2007年还有这么多年呢，我们是一直报告。不过都是，我还记得哈，因为不像现在人手一机了 ，Google 啊什么资讯都有了哈。应该的，我那时候很坦白的讲，我也没那么厉害啊。我哪里找到那个？也就是我们 WCIP 普世教协里面呢，我喜欢东看西看的，有很多跟世界人权宣言那个什么有关的，我就觉得我们白人啊，国语是可以用的啊。就把它弄成这样的啊，所以又是教会的力量，教会的影响，不是教协提供的。那89年因为导正专案啊，当然导正专案就是国民党的时候要分化要瓦解所有的进步的力量，不是就原运啊，妇女运动、女性运动、环保等等的劳工运动全部要。那原全会这里那个等于是透过协会的，最早是先找我啊。那这个当然他们不会讲说我要把你们瓦解啊什么，就是我知道你像你比西不那个32可能你在商总一个月1万块，可能不够生活给1万块好像。那如果说原全会那边有什么资讯啊，奖励什么乞丐什么，我就把这个事情，我不是偷偷摸的拿，就把这个比大的我们民那一样的。拿到原全会的支处委联席会议我说有这个事情手稳的，那大家说那该立嘛那反正我们原全会没有钱嘛，我们就拿国民党的钱做推动原运的事情嘛好，我以为只有一个，我后来到日本以后我一看那个《中国时报》3天后的了有《中国时报》1989年的吴淑珍立委编造
这国民党给他大概资料是哪个逆路，里面写的完全正确，我以当事人的立场。可是到现在呢，在第一时间就承认有拿国民党的钱，而且大概只有我第一时间我一看到我就透过这个《中国时报》驻东京的特派员刘里尔，现在变成大作家了啊。他也是来参加我老师若林正上和东京大学的老师的研究会，台湾的研究会，所以我们变成好朋友。我就请他啊，等于是以来函照登的方式，我是当新闻当事人嘛，请他照登，这样他就发给总社，那第二天就登出来了。还好有那一篇，哦，所以我被提名为考委的时候，高金素梅就找研运的这个莫纳能在立法院在抨击我啊。这个人拿过国民党的钱，还好我有写那篇的题目，他也没改，就说原全会不可能也不会拿国民党的钱。如果是个人的话，我们原全会的章程里面不是超反派、超种族的嘛，白岸的也是民进党的党员嘛啊，那时候民进党的建党也找我给江立，好大门江啦，江作为的，如那个酸棍，我就请他在郭台博的后面那个有一个。小池塘站，我就在石头上面，我苦劝他半天了啊！我说我们原全会一定要跟汉人的任何政党维持比较等距的关系，对原全会的发展会比较有利。这不算了，所以我们两个就变成民进党的创党的党员啊。一开始只有白杨委员啊去参加啊，可是没想到我到日本以后，陆陆续续的我要加入，我让好这个，所以。我就回来，我就比他机票钱入借10万块的竞选保证金，选那里的立委，就是让大家知道，哦，我不是拿国民党的钱到日本去留日的，我从注册的第一天开始就到那个小酒馆去洗碗，洗了1年呢，家里只有10万块啊，日币就30几万，做完册找到那个女孩的路。是这样过了8年的哦，就大约有点奖学金啊什么的，所以我就最主要是说我没有变哦，就对等于说原运的主张啊、立场等等。那这里面就提到很多，就是最重要的一句话，就我们严正声明，在祖先遗留下来的土地上，原住民有当家作主的权利，就又是要独立嘛哈，当家自主的这个。当然情况很单知道啊，就是平时那样。落选，因为每一次参选，每一次是为了当选的，这是为了宣扬理念。因为很多研究原运的人呢，哎呀，你们原运啊，都是像玉神啊，组织动员的时候，玉神对吧？通过教会啊。那我们在台北的这几个在念大学的，大概就是写东西或者那，所以他们就说批评说，早期的原运都是在都会区的，没有离开台北市这样。其实我是第一个85年愿意接受党外。中央选举会的推荐就是要离开台北嘛，一份这个选举公报啊，从干事、从李干事挨家挨户的送，我花5万块竞选保证金，每家都能够看得到，那个宣传的效果是很大的。我刚刚讲说导正中安那个，我在中国时报那边是说，不要用汉人的观点来评断我们原住民的做法或是作为，应该都不太在言，为什么你要用汉人观点说你拿国民党的钱？怎么样啊？而且那个时代是等于提着头在搞原运的时代，不像以后的解严以后，参与原运啊，挂个原运的什么的，或许还有不一定是一官半职啊。我们那时候是随时会被抓走的，我就差点被抓了，那个警总要把我给处理掉。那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是等于说甚至不惜进入国民党，改变它的颜色，就是学共产党啊，搞不来的人。那甚至就是等于是拿他的钱来做我们自己的事，那时候的确是有时代的氛围了。哦，如果我们用现在的观点或是以道德的观点来批判我们当时的做法，真的想把国民党击垮啊，那这个我想是可在逻辑上可能犯了时空错置的这样的误谬啊，就给大家做参考一下。那我在东大的博士论文是内地殖民地主义下的台湾原住民族45年就到90年，我90年提的论文呢。族群与国民统合，我们这个图，我的论文的架构硕论算是小硕论，可是架构是老师说还算比较完整。国民党国家啊，它有这个政治、经济、社会的价值，它想怎么样的。那左边这个是我们原住民族社会啊，也有我们自己的政治经济，我们想要发展的方向。
右边这个是台湾的汉民主的时候，他们也有他们的方向。那如果在国家的这个等于说国民统合的这个政策之下呢，汉人社会可能会搞革命啊，这些比如台独啊等等的，我们原住民社会可能会分离。主要在论证一句话，就是说，从15年到90年，那我研究的就等于是，其实国民党的统合政策啊，对原住民族的统合政策，把我们原住民族处在一个等于是一个内部殖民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状态，简单讲是这样。那96年回到台湾到民主所，97年刚好就是616上草山啊。上草山，那所以在台大念书为什么念5年？没有好好念，一来国贸，但台大国贸不好念，加分进去的了。大部分时间都在街头，一路你不让黄皮路啊？连那个到日本还好，那打工比如说，因为你不上阿鲁拜头，你说打工了，第2天就不该就回台湾的路，所以那这个甚至到了民主所一样啊。在那个我们又要修宪啊。虽然把3高改成原住民呢，那是94年，可是呢，我建议这样，我们原协会要加一个族字。假如我们都有1000多人到阳明山了，那时候林正二牧师啊当总指挥啊，雷定的总领队啊，我是发言人啊，在展车上面。那这个文宣，我大概那个时候，文宣大概陈其书、翻译书很多都是我写的，一将都站在前面哈。那我觉得哪路不重要啊，真正推动事情很重要。那这个是2000年的时候，在座很多也在场，就是孔令奇那时候也在修地质法。那他就在群仙楼1楼的最大的会议室了，哎呀，2阶段修法嘛，那我们先把我们那个乌来啦、复兴啦、和平啦，那个几个原乡啊，先那个嘛，乡长不要你，反正直辖市以后就等于变成官派嘛哈，你算了了。所以我看什么2阶段修法，我说那个1、2阶段以后就没有机会了哈。我就在现场发的这个，我的中原民主所的研究室写的啊，泰尔独立学院干脆我们独立好了，结果呢在现场发的啊。所以我这么想看，你看你请看这个是那个就我调查报告书里面的哈，或者对女士今年也在场啊，或者翻译就是我的龙安该一直没有变，你们自己要建立自己的国家了好像。那这是之后那个2012年的选举啊，那个我是当在蔡英文的2次选举都在他的竞选办公室。正式的这个辅选的专员呢。那这一次我是当全国原住民族会员局总会的副执行总干事，将士执行总干事，他负责平原，我负责山原。所以那山上下海，如果大家到兰屿看核废料厂，他1月13号落选，3月无烟了，每天凌晨才回到台北啊，所以就脑梗塞了。所以你看，听到这个黑路。现在讲比较了，我感谢上帝的哈，就从该弄来了这种事，我去在哈，请安要有的是病。那一次的政策主张10条，因为我们自己内部评估不会当选啊，所以比较简单，原住民族的政策主张我一个人写，以原民部主任的名义哈，给党主席蔡英文呈一下啊，就对外公布，就弄了这份文宣了哈。2016呢一样啊，在竞选办公室那时候就比较好的写。当然他之前是用新经济文教基金会的名义请历史贝里那我们瓦斯立委找了一批专家学者先弄一弄，可是他们弄的那个送到等于竞选办公室政策会的时候讨论结果是不能用，太学者了不是选举用途，这些要有一点政治的语言在里头，不是学术了所以他们就决定要重写，花1个月时间去重新弄，就弄出这个东西的里面我就说，本来我说，这个原住民族是台湾真正的主人了，都喜欢用真正或者是原来的主人原始的主人，没有办法，不是我选总统对不对
他们才会改几个字。那后来10大政策组长也变成9大，为什么？他把我觉得最重要的原住民的青年政策，我拿阿论，他说民进党这个青年部啊，因为有青年政策，让不来。可是我比较了2012写的跟这个3、4年联合国那边的这个原住民论坛的动态，就是这个青年政策有很大的变化。我拿阿论变成9大，你看我们这9大要。总统要等于代表政府要向原住民道歉，积极实现转型正义，他这个有道歉呀的。可是府原转会吧，不能让这边我们这个包括我们公司都当过副原转的委员，他们都很努力，每一次都提几10个案啊。可是不叫决议，叫裁示，不是决议的而且府原推会府原转会跟院的原推会单位2个也推来推去。我听到案子也是这边请那边转起那边处理，这边转起那边处理，所以没有了。推动的部分，陈总统能够每一次都亲自主持，要谢谢他的，是进展不大哈。那能够有一个专法是最好的会比较好。那个宪法专章这个好不容易宪法时刻要修宪，没有一个20几个提案里面没有一个跟原住民。我不要说专章，专条都没有。有的好像说有其他的委员提说，我们这个国会解办由1、3太少了，也加一下，再加3影片各加一起这样自治啊、土海都没有，现在还要分流地方嘛时间差不多。反正好多学校，原住民学校法、健康法什么的，应该比较没有争议的，也卡在地方也还好，语发法通过了，去帮大家。去到1手信息给他，就是因为要对我们的振兴主语嘛，这个是应该要肯定的地方。这是2016的照片。提到那个道歉那会让那次。最后案例呢，就是我对这个等于说推动了5年多的，到上个月底，10月底在阳明交大的这个客家文化学院。弄了一个他们客家向我们原住民族致歉，我说应该道歉啊，不是致谢啊杨章正诸位的老朋友他说，我一个人代表几百万的客家，如果现在一下子要致歉，对中国人致歉，可能还不是时候，先致谢，然后这样那我在里面就是写这个我是有领土权目前就是我女方那边的雅地哥他们都是。到福建那边等于说他的领土权的问题那边，当然我不会忘记，最后还是录最后还会批评说，副原转会很抱歉，很多参与的副原转不到位那可是都到现在呢，还是真的是具体的转型自己发生，转了5年有没有一块土地保有？所以最后有源泉宣言，有我们这个上他议长这个对这个协定嘛这个协定它的性质应该是怎么样一个总统那另外就是这个政策主张也是就是我们是先于国家的存在的在政策主张里面那我们的主权人权是应该会有尊重和承认这个。所以我最後這個要講，大家真係要得啦，話烏來啦，都會嗰啲路線接過來大人呢，我們覺得好多這個遭受不公平不正義的事情，他的因為堵護啊，他的因為堵量啊，那為什麼不憤怒了所以這是一本書，另外一本書《人們為什麼會造反》這樣的書，就是他書店買得到的，所以這套當然天皇太后書裡面是說4到7個月說美好的戰或者說該跑的路程當守的信仰，我當然希望也能夠做一個人生命也能夠做到，可是我還雖然61、2歲了，我想說已經不到阿玲了。已經答應了，還沒開始就自己講這些，以後
马上这个生命结束以后，会不会都判到灵界，还是到天国之下地狱啊？我都是不能的。好，我大家好，谢谢。海外来过一般有看老师哈他把他的一生大概都是我们政治签约的一个缩影哈。其实那个抱歉，时间没有控制好，所以现在剩下6分钟，有没有人要回应一下可能只是很短的回应好不好？有没有？赶快举手，赶快讲。Si tulis lo si Tranpe, memang sih. Memang situ memang.这个韦议长，还有一般教授，关教授还有我们今天的语坛人，还有我们今天的主办的王牧师一般牧师，还有我们博尔维夫的大家长，我还是要回应一下，因为其实刚才那个一般教授所提的因为我知道这个历史，我很年轻，可是我很认真。为什么原住民这个词怎么来的？当我们在这边在谈我们的权利、集体权的时候，是经过从民国73年的时候。之前他们的高三青就是大学的这个台大有一些党外人士的发起，所以他们73年开始的就有那个源泉会，也是透过我们长老教会的一个组织，所以我们73年一直到83年经过这个第一次、第二次的宪改，而且他们到那个中山楼那边去抗争，真的是在街头流血的。然后好不容易83年，在这个一票之差，如果你们今年有看8月1号的这个原民会的这个8月1号原住民族日的一个宣导的新闻稿真的是就是一票险胜。当时国民党他们是希望用早住民先住民，可是我们不同意，我们希望用原住民。其实这里面有很多我们的社会民运的高知识分子。他们努力才有原住民这个词入宪，所以那一直到86年，我们从个人权进入到集体权，就是变成原住民族入宪。所以这个我们今天享有这个原住民族主权这件事情，其实真的要谢谢黎曼教授他们过去的在街头上面的抗争。所以最后有一句话我觉得很有感受，就是创造即是抗争我们这次就是宁静革命如果我们自己不自觉像那个温水煮青蛙，我今天会讲，因为我现在是在学校教你们我们现在不是有12年课纲吗？然后现在我们原住民的知识体系在12年课纲里面的角色是什么？我们只有语言进入到国语文领域，可是其他的经济、社会、土地的议题是用原住民族议题融入到其他的领域。那我们要问说，这个课纲是谁的课纲？这个原住民的知识是谁的知识？就像我们的那个关教授刚才有提到的我们是不是在这个知识建构底下，我们又被客体化了？我们是不是我们自己的主体？尤其在12年课纲里面，我们是不是再一次又被殖民？我们要他给我们一个框架，说我们就是要配合这个309项。可是我们的那个打业的知识体系只有309项吗？其实我们还有其他我们自己的哲学思维，像我们的5度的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刚才那个黎曼教授提这个我不是想要哭，是有点喘。所以在这边代表我们原住民的那个晚辈谢谢我们这个门户过去的努力，尤其阿栋牧师也是在还我土地的运动里面也是上街头的人，所以我们在这边用我们的掌声谢谢我们的前辈们的努力谢谢。抱歉，时间掌握的不好然后我最后讲2句话。我都看了原住民3个字最早正式用的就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从一些道委员会改成原住民那个正式，之后才有那个入宪这是第三这个我们的前辈前任的
太阳民主议会议长马萨多会长老，他曾经讲，我们打雁不是在争取说我们要这个要怎么样，他讲说打雁的运动最后就是要复国运动，要建立自己的国家，这个好好去想。那非常谢谢一半教授的这个演讲很精彩，但是我想时间不够，等下那个我们要讨论下来的问题，我们就交给我们牧师最后一谈我们来大家提供意见时间就到这边，我们再一次拍手，谢谢我们。好，好的。那我们请那个所有讲师到前面我们都那个椅子帮忙一下，抬一下，去打码可以吗？先坐。我们前面。对，一起来做。这个人一半。还有老师到前面。还有那个，对，到前面坐最后。不用，坐最后的你也要一起坐。对，有吗？有，干嘛？这边。我们说起时间，我想bahwa kemudian hari badannya kita baik mengucing ini baik mengucing semoga ani dua masuk habis 那就我们这里只用15个片30分钟，当然我们就预计就4点半就结束那过来我是为什么walis lokal sih kan， 完了呢，泰雅学其实就是从那个1898年，那个古赖那个这边也有年轻说古赖那的开始就对那个电厂开始有更多的一些集结那不优当然后面就蓬莱的那个1952年，所以我们不用惊慌说我们这个泰雅学不要激烈的已经有了已经有的话，就是刚刚早上中午到现在那个沙的那弄什么扛一点累。那我知道前面我们有谈到蛮多的那个有我知道的，我们刚刚已经在谈，有从那个维亚老师在讲的语言引述那个理论的灵魂的输送，最重要的管带那个水管给马地的人还有土地，还有原住民都会的青年。我们还有希望说原住民的这个民主的大学，那么我们说那个也就是东牧师在讲的，好给那打样蛇泰雅蛇之根就是泰雅蛇根的仓库主仓库。那我们是不是要30分钟那个不要再重复了嘛，因为下午我们有讲过的就不要重复。那我们留蓄积能量，留给我们大家更多的。我们教会是在讲意向就是一个愿景或是一个方向。我都打马斯给打马上猎人用那个母猫母猫咪会那个马把这个后面提拔滚山的都可以那我们不要浪费那个时间。那希望下一次我们能够边做边建构，边建构再边做。当然也就是说这样很发散那没关系，也可以用现代的方式把我们这个组织的我们提出来的列入类似章程目的而已。所有的协会或是基金会一定第2条一定是你的目的嘛。那我们把今天所谈的把它文字化、条列化。那不够，下一次再补足或是推翻再修订，下一次再推翻再修订。那但是我们还是要做那要做什么？我们怎么来凝聚那现在我们就把时间开放给大家再一次开放大家，然后前面都有可以回答或是再加码的，我们就把它集中。我们真的是下午我们没有那么明细或是想谁来记录，不过现在的影像是有了，没关系，我们可以从影像中再把它文字化好，那好，输入你看我们guest 刚刚这个microphone
都该盖不过。大家好，我来自苗栗南庄，就是全台湾唯二的平地原住民地区。答案只有我们南庄的，还有南无度那边的。那我借这个机会，我相信还有很多的，不管是议长、民族议长，还有或是我们流浪，或是一般民代，我们都很接近这个执政团队啊，执政党。所以，我有一个部分，为什么我们包括我们在过去啊，议长他们在成立民族议会的时候，可能忘了我们南庄啊，南庄竟然有从斯卡路流战争之后被迫离开的几个部落。那当然，最近刚刚那个议长有提到，斯卡路流域的他们的抗争。林务局才有惊觉到，原来法院流窜的这么多地方，流散的这么多的部落啊。那我也想到一块，实际上我们在最近几年，我们不管是对乐山基地的那个普州市雷达阵地有很多的抗争。那委员其实帮了很多，像陈英委员帮了很多，但是。我还是觉得说，为什么我们的委员竟然要分平野、山野？这个我希望说，研讨会，包括是各位能够借这个机会，跟执政当局，请他们把平野、山野这个打破掉，因为我们都是打样，为什么还要分？难道还要分海包、山包？那个住在海边的要叫海包？所以我希望这个能够打破了，因为我的小孩子他们也觉得奇怪，我们为什么我们叫平野？我们住在平野吗？所以这个部分也要请，是不是有一些机会可以打破这一块？那另外，刚刚提到有一些像年轻人，他们想回到部落，甚至想有一个我们答应的园区。实际上我们如果部落公法人法这个法律通过的话，我相信我们在要的时候，我们可以用部落登记这些属于我们有的土地，那我们当然就可以执行。我们打样以前是用部落化的，而不是私有化。因为我是我去年3月3号从公所退休，那我对私有制度这一块我非常不赞成。因为那已经失去我们原来分享的精神，我们只会互相照顾，我们不会说我们用土地私有保障自己的，然后忘了我们自己的族人，忘记了我们的兄弟姐妹。所以我希望这个部落公有化这个法律能够让它尽快进行，而且我相信现在的执政党，他们都要通过，绝对可以完成，可以，因为他们的人数也够多，绝对他如果真的要进行这些法律的制度进行的话，我相信他们党团通过就绝对可以通过了。那我也是就这个。还有呢，罗姓的，这个是关于选制跟我们有一些族群别的一个分支，就像我们那个万大那边的，他们的灵魂是打样的，但是在教会里面气氛就变成是赛德克。好，这很多还有我们那个毛肚也有啊，是属于平原的哈。那我们累积下来，可以等一下在综合前面的各位校长，好像有人在扣一年要这样子。好，我们牧师还有各位讲师，还有各位今天的与会人员，大家好。那这边呢，针对刚刚我所听得的，那跟大家做一些简单的提问跟分享。那第一个呢是，打样的传统文化跟历史传说，我们要做厘清。那刚刚都从早上直到现在一直都在做厘清，需要花非常非常长的时间。不管是在语系或者是支系，我们都要花非常长的时间去做厘清。但是时间不等人，在刚刚有提到要民族大学的成立，
但是呢，民族大学成立是不是可以完全符合我们泰雅族打雁所需要的人才规划？是不是可以回应现在大社会所需要的人才？还是说，是不是应该是由民族大学跟体制内的大学去共同培育符合现在社会环境所需要的人才？因为人才越多，泰雅族才得以壮大。那人才的类别呢，我也觉得在人才类别上面，我们现在看到打雁自己的人才，大部分都分在的是在教育界。那教育界或者是护理师、医界这些，那其实我觉得我们应该要更朝向像是法学、政界、商界、科学、资讯等等这些，以呼应未来的社会。因为未来是我们现在不是我这个世代了，已经是在下一个世代了。我们现在要想的泰雅学，其实应该是为了在下一个世代，现在可能才7岁、10岁的孩子，我们正在为他们所预备的。所以，我们现在要扩散的是具打雁精神的人才网络，这个才是泰雅学我们真正应该要去做深思的第一件事情。那第二个事情呢，是泰雅学这边呢，我在这边提到的是，我们在学校里面，如果是原住民重点学校的话，都会提民族教育。那民族教育里面，其实有一些文化仪式，譬如说像文面文化，其实已经说实在是已经不存在，因为在传统意义上面，现在虽然有在恢复，有部分的人士在恢复，但是对于传统上面，其实在认定上面，其实没有绝对的。但是文化是活的，在针对以后孩子们现在7岁、现在10岁这些孩子们，但文化是活的，我们是不是有一个可以重新思考，它是不是可能有取代，或者是审慎的说明，或者是一个仪式？因为文面文化它是代表一个成年了，但是我们现在的课本跟书本上面全部都说的，女生会织布成年，男生会狩猎成年。但是我们应该从泰雅学的角度，它并不是这么的单纯，只是文面就是成年的意思。但是取到现在的这个现代社会里面的话，成年，我是打雁，我成年了，我现在虽然没有文面文化，但是用什么样的方式、什么样的仪式、什么样可以被取代，或是怎么样可以说明，这些要怎么样解释，由我们打雁自己说，而不是从课本里面说。那再来第三个就是我们认识嘎嘎这个来源。那从以前我不会觉得我自己不是打雁或者是打雁，那都是因为从家庭生活里面就已经是了，就从生活里面我就知道自己是打雁。可是到现在的孩子，我们刚刚所说的，到现在的孩子，我们必须要教他是打雁，这个就是我们该重视的。那这里少了哪一个部分呢？少了一个孩子是怎么教？孩子除了家庭教育以外，还有一个部落学习。但是我们现在少了部落学习，所以刚刚有提到的土地的问题，或者是部落的问题，那都是失了根。但是我们现在，既然我们也要面对现在的社会趋势，我们现在是在社区，我们现在是在教会，我们现在是在家族里面，我们现在每个人都有这样的责任。我们是不是用部落教育，我们可能用教会方式或社区或家族的方式共同唤起，共同照顾现在的孩子这样子的习惯，认同的加强，不是用学的，不是用外加的，而是让现在的小小的小朋友，就是打雁的打雁的，他能够爱自己，能够认识打雁这样子。那这个重视这个打雁这个生活教育，不是用教的，不是用去看书去学的，而是在生活上面就可以经验到我就是打雁。那这件事情是值得被重视的。那这是3件，以上谢谢。好，非常丰富。我也跟他有嘛是啊，我们再接续下来然后大概3到4个的，我们再请前面的我们滚动这样的话，以外生那个马达斯卡那个比拉汉那这样的话就是不一定就是要用程序
当成来对话，就是完全开放哈。我马上。Suara Cipta Teman DKU，我是马上因为我今天来还有一个祈祷的话没有听到，所以我不是要发言，我是要拜托妈妈黑带，我拜托她发言一下因为我们谈这个泰雅学离不开给大雁，离不开嘎巴那大雁，那妈妈黑带她很努力的著作写了一本这个泰雅文化大全。棍给嘎巴那大雁那所以拜托请妈妈黑带也说一下你心目中的这个泰雅学是怎么样子的谢谢。内部也很会抠来我们可以请妈妈黑带来。不好意思Saku i sayu wale kumela. I so ha sayu saku wale ga. Nak sami kiknerin maku kumutu kael ke tael. Ina maku kahal ye nan. Rồi yêu chỉ ye nan takanya. 他们来到台湾是来到外国，所以他们来台湾很会聚餐，所以他们常常聚餐的就跟越南话了。很简单的，只有我跟我太太讲打雁的话，还有什么了？伊拉马库罗伊马湾，abis mawan maku ya. Anak sambil murah deh, cuma saya aku kalau tahu lah. Bagi ngasal lah, sambil neli. Kalau mulai laki lah, bisa semua. Makan dulu那只好顺从他们，为了要巴结小孩子跟我们和好，不得不要跟他们讲国语。大概人老了都要巴结孙子了。出来外面，我两个儿子，他从国中毕业就去当兵了，就当士官长。退伍回来了。全部都讲国语，从那里kemana dia pak? Oh, ngat wakan dah, nama aku kalau kayak koi, kalau aku kayak tahu, aku听不懂，就我没有话讲，我只能说，我在我家里是完全失败的长者，我只是kayak tahu，umat usia kita terahau makul。我虽然有著作一些像泰雅文化大全的那些呢，希望下一次我的身体状况好的话，我把文化大全再转译全部中用那个打雁的话再把它书写一次，变成新的版本。我希望这样，好，就到这里。也希望那个，因为前面只有一个人是提问问题了，后面都是提出丰富的一些看法回应哈。我们是不是也加一点啊？等一下黄世伟老师，我们也扣你一下好的话，我们也是当局者迷的话，也要多一点刺激了哈。那现在我们先请国亚，谁要国亚？我们当初这东那样的，要不都不该拿来的这个哈。因为这个不管叫泰雅学也好，叫泰雅什么也好，这个主语的标题很重要的。我们能不能统一一下？我们究竟应该叫打雁还是打雁？还有人讲打雁，还有更过分的是打雁，近北嘛过那个开路近开山的历史人看，打雁嘛，哪路的呢？不是我们现在讲的打雁了，我们讲的打雁是被中文化，因为中文翻译我们的族名叫泰雅族，可是我们泰雅中会，我们一直都讲泰雅尔族，因为我们后面是收音，是收了的音嘛，所以叫泰雅尔。可是
我们自己讲我们的族名是打样的，那究竟我们应该怎么样统一我们这个族名啊？尽管我们的方言可能有差异，那么这个后这个untuk orang ya kan, gaga ni rasa di siang sekarang itu lukis tadi lah, mesbah kaitan, kait soalnya kan kait mak rumah ya. 像那个汶水啊，它虽然不叫打样，可是它有个一的音，它叫一打案，哦，所以他们说汶水的，狩猎的我们被语言学家分类成泽奥列的哈，我们是被称作塞考利克哈。我觉得这个政府这样定这个我们的各方言别的名称啊。 也有检讨的必要的哈，狩猎跟塞考利克对不起来的，对不对？你用斯古利克也还好一点啊，还塞考利克那个好像也很难听了哈。那个闽南人一听啊，什么塞啊，你是讲什么塞，很难听哈。这个翻译也是。 要有学问的被这样分类，我觉得也不对了。那个以后是不是我们的这一个组织里面，我们再慢慢再去讨论，怎么样？我们自己去定名我们自己的名称哈。那ini tayar promosi soalan, ini dengan terus kita tayar juga, kailangan harus seperti. 那个回来虽然不要给，你看越谈的话越需要这个平台的沟通啊。应该给我比较那个对吧？有啥的namanya na cái thế luôn ha, disebutkan the 庞氏 robokan jatuh ya saya dan Melayu lagi ni robot twin Melayu pula mah, nah ya, siapa pun memang lah北南族彪马就是普马鞋子了，但是他们那边还是比如，也是比如马尼亚那好像是阿弥陀什么到西藏了，但是比如比如lumayan lumayan，所以我觉得我要再讲很重要，所以我们更需要这样的一个平台。那就不太会了，不好意思，老师来。对啊。我是黄智慧哈，今天真的是学习非常多，而且非常的感动。就是大概接触达亚的文化，大概从1992、93开始哈。那其实我是先到那个时候是清流啦。 再讲好，然后之后呢，94就认识了马萨德惠妈妈然后从他那里开始学达雅，所以我觉得我们刚刚在讨论说泰雅学，其实后面应该加一个叫做学泰雅，泰雅学跟学泰雅，这两个是，要把它就是放在平衡的位置来想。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它是一个相对来想的时候，我们也会，可能啦就是说，在找寻什么是泰雅学的时候，会从别人的、别族的，或者是其他的眼光来看我们泰雅。好，那如果是从这样眼光来看，我看到的泰雅，我学到的泰雅的哲学，从马萨多维跟从以后我从东牧师、从我密牧师、从非常多我接触到的人身上我学到的我现在还在努力就是说，就是要说能不能够讲出他在台湾里面的一个非常的一个独创的、原创的，属于这一块土地的连接出来、长出来的这样的哲学是什么？
那个就是泰雅学。所以其实我们在这个过程里面，好，那所以就是希望说泰雅学也容纳这些人想要学泰雅的那种学泰雅要怎么学啊？这样的视角的话，那我们或许可以就是在保持对话，而且保持平等、保持和谐的斯巴赖精神的这样的继续下去，这是一个过程。我们不要急着就讲说就是结果就是这样子了，那我们有一个阶段，从80年代的阶段，或者是从1950年的阶段，甚至于从最早的更早的100年前开始的阶段，都有阶段性。好，那我们今天到这个阶段性的地方，就是一个，如果说大家能够心都聚在一起，那我们把现在的这个阶段的大家能够思考的东西，互相的真诚的互相的交流。那我觉得这个过程本身就是一个很棒的事情了。那我们持续这样的交流，那持续都奉献自己那个小的部分，学习泰雅，然后让这个泰雅的学呢，能够永续的下去，不要消失。因为它是真正是属于台湾这块土地的，那是不好意思，它也不是属于泰雅族，它是属于台湾的这一块土地，住在这里的邻居也要一起学的，大家在一起的，这个属于台湾的学问，台湾的血，这个台湾的精神，这是以上感想。好，好像还有5分钟就到4点半哈，那个可能最后好，苏校长最后一个嘛，最后的呢，我们就邀请，其实有媒体界好像没有发生哈，你属于主播哈，你有什么样的感动的话，你就抓紧最后一班车哈，没有麦克就收了。对，苏美跟小。好，我们今天哈就是聚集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年纪都偏大，那就是说我们这个泰雅学其实到最后是要给谁去学，给谁去承继？我觉得这个问题很严重。那我们也可以思考一下哈，就是说全台湾的原住民重点学校高中以下有375所，可是全台湾呢，在做实验学校的，就是原住民民族教育实验学校，全台湾才35所。那这35所里面呢，泰雅族的学校呢，占着12所。那12所里面有5所是新竹县哈。那我要说的是，泰雅学它其实到最后，我们必须传给小孩。可是我们也可以扪心自问一下哈，就是说有没有担心说孩子在学校学那些东西，我回到主流社会，我怎么跟这个主流社会去评比？我怎么去通过这个升学制度的考试？那其实我们很多在做民族学校的这些实验学校，其实我们的脚步都很踉跄，我们的声音也蛮难看的。那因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我们的原住民知识体系没有被建立起来，那都要靠学校老师很辛苦的，然后跟着学校部落这样子一个老人家一起来学习，是共同的一个努力哈。所以就以我的学校来讲，就有一个代课老师调进来之后呢，1个月他就跟其他的老师分享说，好后悔要考3国校，好忙哦，要做教案做这么多事。那这个其实就是实验教育学校的现场，就是很累很忙。我们其实很需要得到的是一个等于说一个知识架构的一个建立，然后一个这样的一个协助。那另外就是说，因为这是一个泰雅学，那我们当然现在聚集在这里，我们想的都是我们权利的一个伸张啊，或者是我们一个权利的一个回复啊，土地或是什么的。那我们也好像其实很多这个当然是主体社会这个主流社会理应要还给我们的东西，可是我觉得要思考的是，这是一个哲学思辨哈，就是说我们常常习惯于
主流社会好像要注入什么给我们，那我们常常习惯的是，好像我们是的确被亏欠，那然后呢，那主流社会也习惯给予我们什么东西，他们的东西进来，那可能也是相对于他们的优越感这样。那可是事实上，我们泰雅学到底要，除了是我们自己内部自嗨之外，我觉得应该是要去思考一下，我们泰雅人能够给这个社会什么？好，就是说，我们不仅是自己内部的一个维权，它应该还是一个我们要往外看哈，就是我们今天聚在这里是一个社会力的一个凝聚，我们自己泰雅内部社会力的凝聚。那我们希望，除了社会力的凝聚，我们也能开拓我们自己的全球视野，为这个社会，为这个国家哈，目前这个国家，就是说注入一点不一样的东西，让我们的孩子更自信、更骄傲站在这个土地上。那我是想说，大家应该也要正视一下哈，就为什么有的乡镇明明很有这个条件去推民族实验学校，可是没有做。那这样子，那他们都会觉得说做校本课程就可以。那如果说大家今天都是老人家在谈这个泰雅学，那我们的孩子要放在哪里？好，谢谢。好，我也说的。好，这个谢谢哈。必须，手机开。好，那最后一个，我们就做一点前面再回应哈。好，不好意思。各位打样的前辈，大家好，我今天不是以原民台的记者或者制作人的身份来到这个现场，我就是一个以打样的身份，打样的孩子来到这个现场，所以我想要介绍一下我自己。那我的父亲是来自南澳乡，那我的家族呢是在以前南澳乡的旧部落叫葛巴豹，这个旧部落它是在墨很溪的上游最顶端。那为什么叫葛巴豹呢？是因为它就是在顶端的部落，所以它是属于是部落的山上的山顶上的部落。所以因为我去过我们旧部落，我们旧部落的年轻人大概在7年前，我们走了5天4夜，从我们澳花，应该从领样的那个后山登山步道，然后从澳花出来，所以牧师应该知道那段路有多辛苦。那大家对我的印象可能就是在媒体工作，可是我想要跟大家说，我现在的身份其实就是一个打样的孩子，然后打样的家长来到这里，然后我是葛宝宝的后代哈。然后那我自己今天有几个想要分享，就是说我们可以去审视一下打样现在所面临到的状况是什么。我们是一个93000多人的一个民族，有2/3的族人可能移居到部落。以我们现在这个民族所面临到的生存状况，我们最大的危机是什么？我想我们最大的危机就是语言跟文化的延续。所以语言跟文化的延续，如果我们只着重在学校的教育的话，其实这几年已经有很明显的成绩，像有几位校长应该都知道，好，就是民族实验教育的一个推动，它在这几年有扩大的增长。但是我们要随着国家政策去面对我们的教育文化的延续嘛？我觉得我们可以思考打样的立场、打样的想法是什么。比如说，我知道像瓦利斯老师好多年前就特别提到，打样的文化应该从家里开始啊，族语的家庭化，我们要怎么做？政府不做，我们要怎么做？我们可以怎么做？另外是说语言文化的延续，有几个要面对的。好，那这个面对必须要回到历史，要很多的去探讨。比如说刚刚妈妈与 bus， 然后还有谈到就是打样的那个族源传说，我们是不是要去思辨？我们内部是不是要去思辨？到底是爸爸瓦干还是比什么干？比什么干又分2个地方。那我们面对这个疑惑的时候，我们内部可不可以去做一个讨论？好，我们怎么去讨论这个思辨的过程，比结论还重要。因为我们打样可以自己200多个部落，今天有这么多人聚集在一起，这可以是一个开始。
但这个其实并不是一个开始，就是其实很多前辈都做了一个很大的努力。另外一个还有提到我们叫打样还是打样，我今天来到现场，这也是我多年来的疑惑，因为我们难道没有这样子？对，然后我们的长辈跟我说我们是打样，所以这个很基本的，我们的族源传说，我们叫打样还是打样，官方叫我们，官方用打样，我这一代，然后这边说打样，那我们要怎么去面对？我想这个是我们一个大的议题。另外一个，还有大家可能不知道，18样就是丙石和干那2个石头，好，那2个我们的分散地。那过去的林牧师说很喘哦，因为戴口罩，所以我拿下口罩，还是一样很喘，因为很紧张，比主持节目还紧张。对，因为都是打样的前辈，我真的好。然后那个18样过去几年哦，因为有面临到地方政府要极力的开发，要在丙石文干旁边盖厕所盖个厕所。然后就是还有黎德川牧师、我们牧师，还有弘毅传道，那时候就是很紧张把它后来变成文字法来公告，还有我们的那个瓦旦老师光火对，然后可是现在还有除了开发的问题，可能在明年的选举可能又要被重提，然后另外一个还有一个是那个水土保持的问题，因为丙石文干它是一个长期被冲刷河流冲刷的地方，所以我们可能今天永旺老师有谈到20年后、50年后，丙石文干可能就不见了，那我们要怎么办？对，我觉得这些是我今天在这个会议上面会去思考说，在我的个人的范围里面，我觉得我应该先处理的是我的家族史。然后再来是我的部落史，然后如果有幸我可以参与到民族史的这个建构的话，我也希望我能够尽一份心意。然后我要跟那个妈妈那个黑带讲，就是说，因为刚刚妈妈黑带有讲说，你在你的家庭里面也许是一个失败的长者，可是妈妈黑带，我要告诉你，你的那一本书我一直在翻，一直在看。那每当我要做一些议题的时候，像妈妈黑带的书就是我最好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课本，因为我们的家族是没有像妈妈黑带这样子的一个长者然后还有妈妈与巴斯，还有那个阿东牧师，还有瓦利斯老师，因为瓦利斯老师的一些思辨，我觉得在今天的会议场所里面是非常非常的重要。那还有很多我没有办法见面，然后握手致意的说打印的前辈，非常有幸跟你们参与这场会议。那我身为一个晚辈，如果我能够尽力的话，请跟我说，我还可以努力哪一个部分。那非常谢谢，不好意思。好，那我还没来见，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打样的，因为到后面我们越走入正道，前面四四方方好像什么研讨会这个才是真的打样，有一点味道进来了那我想接着未来那个文路打样，你现在讲的是现在进行时就回到地方自治权限，就把它当作是仁爱乡的权限的来开发，围着这些都是我们7个县市分散打样的起源，不管我们是比什么干或爸那个起样文路那个文路打样。这个都好多这种危机跟利基要做的，那我们更需要过这个平台，能不能5个人1个人1分钟做一个ilungan ka api menaru wala karapan dan kami semua detalu na pun diaun kami bahwa senak的呀 api makasih ilungan da那在这个之前我们前面有念过名字当然宇推老师其他的很抱歉我再一次的稍微介绍一下我们当中前面也有被介绍的那陈淑卓亚曼的达样这个是自然科博馆的研究员再来是陈于仙亚玉陈系我们政大的这个助理教授其实我也是跟达样老师跟他去学习的那再来就是比瑞马少现在原民中办的主任
还有瓦旦鸠洛，我目前也就是尤马斯瓦旦校长的父亲2位妇民党在这边苏美坚校长巴万校长陈立慧校长都还把它拎口袋然后可能还没有介绍的，我们有很多书都我跟传递上面讲。现在接下来我们就请5位做一个 ending， 1人1分钟那一路满，我一路满大概。马巴拉克，因为我只有一个小的提议，因为今天只不过是我们学习的开始，所以我建议我们今天回去，其实大家可以想，作为一个所谓的泰雅学，你想到的是什么东西？然后我们主办单位可能就有一个平台，比如说你可以联系的平台。你可以把你的意见、想法传到这个平台上面，这个也可以作为我们下一次的这个讨论下一次的议程或者是讨论，我觉得都会有帮助。等到只要有一个人能够想出一个东西出来，我们下一次的会议就有很多内容，就有很多东西可以讨论。从这样的讨论，我相信我们的这个未来泰雅学会怎么做，就会走得越来越扎实。我要感谢大家一方面让我有这个机会跟大家稍微聊一聊，一方面也听到很多前辈所讲的话，当然还有年轻的朋友的期许这个都是我们要往前走的一个动力我谢谢大家。有幸提到的3元平原的话，这个是子女统计的遗训，然后当然原民会他是想说这个跟原住民族行政的稳定性有关，所以一直不想把它打破。不过这个一定要早一点打破，而且回归以这个民主为单位的这样的一个原住民族政策。部落公法的人很抱歉是原民会2次都想已经公告，说我在原队会把它挡下来。戴老师也是委员的时候，因为我的说法是说，党的理由是说，我以为原住民自治法会马上通过，要把部落公法人规范在自治法里头，比较详细的规范。那而且这个部落公法人等于说有完整的这个空间的这个领域有高度的自治的权限，而且有一定的自治的经费。没想到现在自治法还没触越一个大门那如果现在我知道很多都需要部落公法人的身份上的通过，可是现在通过的话是在地方制度法架构下的部落公法，那不是我们要的那个有嘛这个我在校长提到的，当然就是跟我们达彦的这个知识结构有关。这个知识结构可以很日常也可以就是很这个术语的，也可以非常严肃严谨的来看，就是从知识论本体论方法论等等的。不过今天是一个很好的开始，尤其刚刚那个黄智慧女士提到泰雅学泰雅，这个就非常好，这有颠覆性，而且是一个新的视野。如果说我不是留美的留日的，可是就学泰雅的话，我们可以 share 泰雅，这个可以分享泰雅那这个就是跟刚刚包括这个邵校长提到的，等于是泰雅可以分享给社会什么还有开拓什么视野等等，然后可以连接在一起。那马上是请妈妈还带这个语书请他讲一些话。那主要就是语言的环境，语言环境这个环境，所以还是要自治独立可能没办法一步登天就是说真正的这个自治怎么早点落实那打样这个，我想我们只能早日启动我们这个打样的这个等于说自我决定这个机制，所以要去开始去做协商不由骂会变成会接受的比如玛雅，他们也是一定经过一段很长的过程那这个最后比税这个今年其实要主谈就是环境的变化，环境。那最后我就就是有一句话说，我们真的要很努力的去怎么去做打样马赖，不是只有谁讲巴莱，赛德克巴莱，我觉得在因为魏德胜魏导的那个只有大家只知道赛德克巴莱，
打样巴莱有志人怎么做真正的打样巴莱？我想这是我们今天这个建构泰雅学或者学泰雅，我想是很重要的一个动机了。谢谢。然后我有3点分享。第一个就是我其实是跟比旭一样，就是抱着学习的心态啊。那我也是同样，就是说未来如果能够有什么我们可以支持的地方，我跟比旭一样，我们就是全力来支持。那第二个就是说，因为议题很多，我没有办法针对单一的议题来回答，但是我相信大家应该就可以发现说，很多事情我们都觉得很重要，都觉得要去做，可是我们现在都被切割到不同的领域去，在教育的领域有看到教育要去处理的事情，然后在宗教的领域，媒体的领域有媒体看到迫切的事情，可是我们可能都跟各自的领域的人连接，但是没有跟我们自己族群的人连接在一起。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彼此去支持，我们可能跟我们学术上，我可能跟布农族的、跟排湾族的学者有比较多的接触的机会，但是没有办法跟我们泰雅族的校长一起来解决我们的小朋友的教育问题。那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平台就是让我们重新连接在一起，在不同领域的打印我们连接在一起，去解决我们整体社会要去面对的问题。那第3点就是说，我建议我延续瓦利斯老师的建议，就是说，我们可不可以授权今天的主办的这个组织我们来筹办下一次的会议，下一次的讨论，我到下一个地方去，那也把今天讨论的问题再整理一下，往前推进，我们继续来串联这样子。以上谢谢。第一个就是这个部落公有化还是非常重要，就是防止我们土地流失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卡哈。但是因为没有，所以现在我们土地，单我们五峰乡来讲已经1/10的土地已经不在原住民手上，这是非常严重，所以这个很重要。第二个就是这个平地原住民的这个身份的问题，这个是很重要的事情。所以我想说，我们会请我们民族会所推的研转会代表来上牧师拿去提案看看是不是能够处理这样的事情。这2个第3个就是说，我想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开始学习怎么样去用打样的思考用打样的这个文化情境来做思考，甚至于是把它书写的时候都是用打样先写我现在写东西都是先写打样，再来写中文，再来翻成中文。我想这个是一个让大家每一个人都可以学习，用自己的语言来表达事情的一个重要方式。这是那最后是代表主办单位，我谢谢大家的参与。我们好的开始就一定有好的接续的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努力，快速过来。非常感谢，就是支持到最后1分钟，然后应该是说我们现在正在创造我们达样自己的重要的民族生态词，所以各位都是这个词组里面很重要的一颗石头所以我们就在想说，这个池子其实是要建构彼此的资源，它是一个很好的资源系统。比如说校长的问题，比如说年轻人的问题，都会到这个池子里头，这个平台里头去得到解决的方案，去讨论可能的方式，去找到可以行动的方法。所以呢，其实今天是一个非常好的，刚才所有的人都说是非常好的开始。我也看到，因为大家都说我们达样是一盘散沙，可是今天看起来我们有很强的强力胶可以凝固大家所以也预祝这个开始会像我们之前在做爬山一样，就是每2个月、每3个月，我们会到不同的部落去召集不同部落的朋友，提出这样子的问题，解决这样的问题，然后提出行动的方案，让大家可以对我们的理想越来越迈进。不好意思，好，非常感谢时间很短，不过也不要觉得失望，好像没有任何的一个像类似在成立的话，好像筹备的话有一个组织章程，有一个范畴，
那没关系，我们因为考火疗里面有时候也会在那边这个多次的。那我2件事要做一个报告，行政报告啊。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外边这边，请你们也把你们联络的，如果有那个 email 或者是这个联络的资讯我们把文字化之后，也可以立即就可以传给各位知道，再确认那外面那边再去签一下这样子。第二件就是说，很抱歉，我们主办这边的话，我们是不是现阶段性我们把整个影像跟影音。我们都先暂时以打压是系因为目前在接政大的民族所的系主任那可能有资源，也有一些人力各方面那不是什么他们面试他好那个什么喜欢那个哎呀干啥那我们先暂时就以那边作为现在的口那我们整理再传给各位。那如果这样的话，有没有意见？拍手一下吧，那个。对，因为这个东西很敏感的，不放到打样老师那边打样，我们只是过程中我们未来就是说一些小组的话，是不是说建议我们前面这边还有几个耆老博亚来那个海带还有几个东师好几个做成一个小组，我们在下一次的会议，然后再讨论内容怎么进行，这样可以吗？好，还有校长。也加入这样子那如果说 OK 的话，那我们是不是最后那个，你看在bahkan puasa kisah anak untuk puasa pengyang tu, sigesu, poya pengyang, ini kalau sigesu ima umat pobak sila semua bahkan lemu jika ada tu, ima sah. Besok joro, wah sila kedai mak, ni musuh balai, tahu tak kan? 美术就肉哇，这个，哇，那个特别介绍一下，妈妈呢跟我联络系黄修荣前传道也是我们这个跟一半联全会的那个一个多少万修。Memang tahu, tahu kasih kuara Opeta termasuk rumah mausa dan kinhulan dalam zi. Ini sebab rumah hoki pasal jauh kawas nak. Ngai rusita I ertung. Mati mutaya anasumu lahir bikin holan, lahir bikin kata, siapa yang bertanya, tiada siapa kau yang naya hata untuk apa sih? 好，那个呢，YouTube 我的给上都berahu yang pada untuk kalian，那我们就给历史书这个这边话都。跟这个铁路员大家平安12月是吧？今天个那必须叫那个就盖个什么普筛标进来那个都会互道平安普世欢腾愿平安都记录在每一个人的以书上理论，大家平安都干了话了，我也说话了。对，真的真的都1岁了，这么快，对啊。